浮云遮白日，禅席汉通正。历史古代奸臣当道，我国殃民。天幕现在开始盘点，曝光历史10大奸臣。我叫陈明，因为撞大运，反手欠了系统整整100个亿。如果宿主3天内不及时还账的话，系统就要让宿主继续当植物人了哦。我还年轻，还没享受人生，不想当植物人呢。系统，你除了讨债，就没有别的能力了吗？有的宿主，本系统可将您制作的视频借天幕之力投放到古代世后，运气好的话，可以收获来自古人的丰厚打赏。只要能得到足够的打赏还账，就不用变植物人了。要是运气好，能多赚几笔，还能彻底翻身，好好享受人生。古代奸臣多的是，我帮皇帝揪出这些蛀虫，他们不得乖乖给我打赏？合理，太合理了。那就给他们盘点一下古代的10大奸臣吧。不知道这些自命不凡的帝王看到朝中蛀虫会是什么反应？视频制作完成，是否投放？各位帝王们，你们准备好了吗？投放。如今天下平定，6国已灭，普天之下皆为大秦国土。寡人准备狩猎东巡，诸位爱卿以为如何呀？大秦世界已连接万界天幕系统，盘点历史10大奸臣即将发布。神迹，此乃神迹现世！陛下英明神武，功盖3皇，得过5帝。今日天降祥瑞，这是上苍保佑我大秦千秋万世啊！10大奸臣，有意思。寡人倒是想看看我泱泱大秦到底是何人胆大包天，敢做奸臣。三老，你缔造开元盛世，今日天降祥瑞，是在保佑我们大唐千秋万世吗？朕如今的文治武功，不亚于太宗皇帝，也是时候享享清福了。陛下，安禄山深蒙恩宠，嚣张跋扈不可一世，私下招兵买马，居心叵测，陛下万不可轻视啊！杨爱卿多虑了，陆儿是朕的干儿子，向来对大唐忠心耿耿，招兵买马也是为了边疆安稳，绝不可能谋反。是陆儿来了。儿臣拜见皇上干爹，万岁万岁万万岁！儿臣拜见贵妃干妈，千岁千岁千千岁！哎呀，我的好陆儿，地上凉，快起来吧！如今朕的大唐万邦臣服，四海燕青，绝不可能有奸臣存在。陛下，这天幕所列的奸臣榜，岳飞定然榜上有名。幸好我等早早就将他除了，否则若是与强盛的晋国开战，我大宋百姓定会生灵涂炭。为了江山社稷，永保太平，朕只能处死岳飞。岳飞口口声声要迎还2圣，把朕置于何处？臣为了大宋江山殚精竭虑，居然还有人在背后骂我，真是不理解臣的用心良苦。臣这样的忠臣，怕是普天之下也没有几个。秦爱卿，辛苦你了。为了大宋万古长存，臣做的一切都是为了皇上和万民，臣甘愿背负骂名。本视频盘点从秦朝到清朝2000余年间各个朝代的奸臣，第10大奸臣是什么？寡人一统天下，要将大秦流芳万古，竟然还是亡了，这怎么可能？岂有此理！难道咱的大明之中也有奸臣存在？咱这一辈子最狠的就是贪官污吏，要是让咱知道是谁，那一定不会轻饶了他。恭喜万岁爷，贺喜万岁爷！
天幕上说，咱们的大清是最后一个王朝，这说明只有大清才真正做到了千秋永存。哈哈哈哈哈！就算是秦汉、唐宋那般辉煌无比的王朝，也早已烟消云散，唯独大清帝国长存世间。这一切都归功于万岁爷您的英明神武啊！咱们大清的臣子对皇上都是忠心耿耿，绝无二心，绝不可能存在奸臣。奸臣第10名来自大明王朝，这个奸臣的出现，差点让一个强盛的帝国万劫不复，也让这个王朝沦为人们心中耻辱。什么？这第一个奸臣就在咱大明的朝堂之上，俺倒是要好好看看究竟是谁。大明帝国是封建王朝中最后一个由汉人建立的王朝。明太祖朱元璋凭惊天伟地之才成就霸业，登基后励精图治，杀贪官，诛污吏，收复丢失400年之久的燕云16州。后明成祖朱棣继位，设立内阁，派遣郑和下西洋，弘扬天威，修撰《永乐大典》，大明一时无比强盛。什么？老四继位？难道是老四造了彪儿的反，谋朝篡位？好大的胆子！彪儿，去把老四给我叫来！哎呀，好问问他。父皇息怒，究竟是怎么回事，我们还不知晓。但我相信四弟绝对不会谋反。大明朝先后在朱元璋、朱棣、朱高炽、朱瞻基4位明君带领下，成为继大唐之后又一个强盛的帝国。然而，就在此时，一个奸臣横空出世，而他是一个太监。好啊，老四真是好样的！结果大明江山就算了，居然还让他的后世子孙宠幸宦官。咱不止一次说过，宦官不得干政，真把咱的话当耳旁风了。皇上，天幕现世是吉祥的征兆，肯定是上苍在预示我们出征瓦剌，绝对能大胜而归。王公公说的有道理，朕要御驾亲征，率领大军踏平瓦剌，和太爷爷那样封狼居胥，威震天下。陛下所言极是，咱家是要为陛下赴汤蹈火，在所不辞。可惜朕的整个朝堂，就只有你一个忠臣对朕忠心耿耿，不像于谦处处跟朕作对，绝对是奸臣之一。这名太监出身寒微，但为人谄媚，很擅长溜须拍马。后来任命为东宫菊郎，仗着皇帝的信任，他独揽大权，人人为亲，无恶不作，结党营私，贪污受贿，残害忠良，犯下的累累罪行罄竹难书。最后更是犯下一件弥天大错。混账！这种人竟会出现在大明朝堂，朕上马杀敌，下马治国，如履薄冰一辈子，就是为了得到父皇认可。当朝的皇帝是怎么当的？手下有这种奸臣，却不早点除掉？皇爷爷息怒，这样的人确实没有资格成为一代帝王，就是不知道是谁的不孝子孙。哈哈哈哈哈哈哈！各位爱卿，看到没有？明朝全都是昏君和奸臣，事实证明，大清远胜大明。这种奸臣若是出现在我大清朝，早就被朕千刀万剐了。可在大明却深受重用，我们大清才是天命所归，大明活该灭亡。万岁爷所言，奴才如雷贯耳，如听圣音。何爱卿就是喜欢讲实话。王公公，我怎么听着天幕描述这个奸臣的经历和你差不多啊？同样都是出身寒微，任命东宫菊郎，这个奸臣不会就是你吧？怎么可能？臣对皇上一直肝脑涂地，臣就是皇上手下的一条忠诚的狗。皇上您放心，臣断不会因这大奸臣与臣出身相似，便生半分恻隐之心。已经查实其身份，臣定当辅佐陛下，将其诛灭九族，永绝后患。王公公，你真是朕的好忠臣啊！那大太监想建功立业，竟蛊惑皇帝御驾亲征，率领大军攻打瓦剌。当时的皇帝整日想要效仿明太祖与明成祖，远征漠北，建立不朽功勋。只可惜这君臣二人，论军事谋略，加起来也不过是零。
土木堡一战，20万精锐明军输给5万瓦剌军，如日中天的大明帝国自此一落千丈。这个奸臣，他就是大太监王振。这个被王振蛊惑的皇帝，就是后世津津乐道的大明战神、瓦剌留学生明英宗朱祁镇。土木堡之变，朱祁镇所设想的丰功伟业，在这一刻化作泡影，而他本人更是如同一条丧家之犬，被瓦剌活捉，成为了明朝最大的耻辱之一。不可能，这不可能！满朝文武只有王公公对朕鞍前马后，忠心耿耿，朕绝不能承认王振是奸臣。那岂不是意味着朕是个昏君？皇上，微臣不止一次上书，宦官王振当同伐异，心胸狭隘，应当给予严惩。如今天幕显现，皇上若还是听信谗言，恐怕是大明帝国危矣。恳请皇上诛杀王振。皇上冤枉，天幕和于谦都是在诽谤臣，恳请皇上明鉴。王爱卿请起，朕不觉得你奸臣。皇上，你难道还要袒护王振？不要再说了，既然天幕预示了土木堡之变，那朕亲征时避开土木堡不就行了？今后若是谁敢再说王爱卿是奸臣，朕绝不轻饶。皇上，这就是听信奸臣谗言、硬汉强敌的下场。那奸臣跟岳飞一样不明局势，这种时候乖乖低头求饶，议和才是活路啊！不错，金国的条件仅仅是杀了岳飞和他家人，每年上缴供奉而已。如此就能保证大宋江山不予顽抗，还是最愚蠢的做法。奸臣王振是土木堡之变的罪魁祸首，是不可饶恕的千古罪人。强大的明帝国险些就此断送。国难之际，明朝名臣兵部尚书于谦力挽狂澜，保卫京师，挽大厦之将倾，为大明续命200年。然而，这位名臣的最终结局却被他亲自迎回的皇上以谋反罪，判处死刑。混账！朕的后代居然出了这么个不成器的东西，哄幸奸臣，诛杀忠良，简直就是昏君！皇爷爷，您息怒，息怒个屁！看看你好儿子干的事儿，朱家5代帝王的基业都被他给毁了。要是我能穿越过去，一定好好教训教训他。朱祁镇明显跟王振是统一战线的，为了不承认自己是昏君，就绝不会承认王振是奸臣。那我该怎样才能得到帝王打赏呢？恭喜宿主获得能力穿越纪元时空，使用此能力可以向任意纪元帝王发起邀请，让他们穿越到自己所在的朝代的任意纪元。系统，你来的真是时候。这时候要是把朱元璋或者朱棣传送过去，既能教训奸臣，说不定他们一高兴还能给我打赏宝贝。朱祁镇，既然你冥顽不灵，那就别怪我把你老祖宗叫过来收拾你了。宿主是否开启穿越时空纪元？开启。穿越时空纪元之门开启，天幕制作者陈明，请明成祖朱棣前往正统年，是否接受？多谢陈明先生垂怜，朕愿意前往正统年土木堡之变之前。爹，王爷爷是不是穿越过去教训朱祁镇了？幸好你儿子现在还没出生，要不然照你皇爷爷的脾气，这会儿都死800回了。皇上，你还要杀臣？难道你当真要如此混用？混账！于谦，你好大的胆，竟敢辱骂圣上！来啊，把他拖出去，诛灭九族！王振，你不过是一个宦官，谁给你的资格咆哮朝堂？你伤天害理，无恶不作，就连上苍都看不过去，降下天幕揭穿你累累罪行。皇上明知却还偏袒你，他不是昏君是什么？于谦，你算什么东西？竟敢辱骂朕！来人，把他给我押下去，关入死牢，3日后处死。谁若胆敢替你求情，朕就杀谁。皇上圣明。谁要杀于谦？祖爷爷，皇上，孙臣见过祖爷爷。我可没有你这样的重孙子。见过太上皇。就是你蛊惑朱祁镇去攻打瓦剌。皇上，
你一个宦官，竟敢扰乱朝堂，野党营私，贪污受贿，残害忠良，求皇上开恩，求皇上开恩！听信奸臣谗言，败坏帝国根基。若不看你是朕的重孙，朕今天就把你宰了！你来，亲自动手杀了他！皇上饶命啊！于谦是朕的应梦贤臣，你若敢杀他，朕在九泉之下绝不饶你。是，多谢皇太爷爷开恩。神迹，这是苍天的神迹呀！感谢苍天眷顾大明。幸好天幕指点出了朝中奸臣，现在奸臣已除，让大明避免了一场灾难。朕要好好感谢感谢天幕的制作者陈明，只是不知道该赠些什么东西好。来了，终于来了！希望永乐大帝出手能阔绰一点儿。父皇，你上次出征已经花光了国库的银子，现在国库空虚。皇爷爷，您是马上帝王，不如赠一把永乐剑。哦，哈哈，这个主意不错。陈明先生，这是朕特意打造的永乐剑，小小心意，还请不要嫌弃。永乐皇帝打赏永乐剑一把，是否提取？提取。我记得永乐剑曾被捐进在大英博物馆当镇馆之宝，这是华夏之耻辱。如今我要让它重现华夏。系统，这把剑回收能值多少钱？永乐剑意义非凡，系统以兑换价值，将来在某个特定时空再将永乐剑重现世间。当前宿主已还账12亿，还欠系统88亿。一个帝国有这等奸臣，简直是奇耻大辱。皇上说的是，但陛下威严堪比日月星辰，天威浩荡。咱们的大秦帝国都对皇上忠心耿耿。若是大秦真的出现奸臣，微臣即便拼死也要将其诛杀，以报皇恩。奸臣误国呀！若是让寡人得知大秦有作奸犯科之徒，朕必将其千刀万剐，以儆效尤。是皇上圣明。历史10大奸臣盘点第9名，他同样是一名宦官。历史10大奸臣第9名，出自于秦朝。他同样是一名宦官，虽然排在第9，但其臭名昭著，流传了2000年。什么？寡人的大秦朝堂上竟也真有奸臣作乱？大秦的奸臣到底是谁？居然敢对皇上心怀不轨，我一定要把你千刀万剐！你且退下，奸臣是谁？待会儿自然知晓。是皇上。10大奸臣排名第9，大秦中车府令赵高。皇上明鉴，冤枉啊！臣忠心耿耿，从不敢生二心，怎么可能会是奸臣？寡人自然会明鉴，绝不会允许手下有人包藏祸心。父皇息怒，赵高多年来对父皇鞍前马后，错杀忠良，非明君之举，后世会将您称作暴君。不如就看完这天幕接下来会说些什么。扶苏，寡人知道你仁义，可你却太优柔寡断。作为帝王，绝不能心慈手软，对奸臣仁慈，日后他必定会残害于你。陛下万万不可让安禄山掌权呐！杨爱卿，你什么时候也开始对朕恩宠陆儿耿耿于怀了？陛下，如果我们大唐也有奸臣的话，一定就是安禄山。干爹干妈，我和史思明将军镇守边关，对大唐忠心耿耿。朝中居然有人污蔑说儿臣要谋反，儿臣愿把心掏出来给你们看。陆儿快起来，朕绝对相信你的忠心。多谢干爹皇帝。皇上，
臣按照旨意诛杀岳飞，一切都是为了我大宋江山着想。可还有人怀疑我是因为一己私欲，怀疑臣的尽忠报国之心啊！田爱卿，委屈你了，日后我定然会洗刷掉你身上的冤屈。多谢皇上。好在朕的身边没有赵高这般的奸臣，区区一个岳飞竟敢对抗金国。若是惹怒金人，大宋江山必然覆灭，杀他乃是朕的明智之举。赵高在始皇帝过世后，与丞相李斯合谋篡改遗诏。皇帝归天了，丞相，这是陛下赐给长子扶苏的诏书，要让他继承皇位。现在诏书在我手中，你觉得是给还是不给呢？作为人臣，当然要把皇帝的诏书传达下去。可丞相有没有想过，一旦扶苏继位，你我二人将归于何处？这份诏书除了陛下，就只有你我二人看过。赵高，难道你想篡改陛下的遗诏？篡改？不，这份遗诏明明是假的，这一份才是真的。小公子胡亥胸怀天下，深得正义。朕归天后，将大秦江山交由胡亥继承。大公子扶苏优柔寡断，难成霸业，命其镇守边塞，永不回朝。丞相，这才是真的遗诏。赵总管说的是。赵高、李斯，你们好大的狗胆！陛下饶命！赵高和李斯篡改遗诏后，千里之外的扶苏悲痛不已。然而赵高并未打算放过他，和胡亥密谋设计陷害，最终殒命边塞。扶苏，你看到没有？你方才还为他说情，可你的仁慈害死了你自己。父皇教训的是，儿臣惭愧。胡亥登基后，昏庸无道，整天只知道吃喝玩乐，而赵高大权在握，朝堂上下对其无不言听计从。之后赵高设计杀害李斯，真正达到一人之下万人之上，于是也就出现了遗臭万年的指鹿为马。在下偶然得到一匹千里马，请诸位同僚前来长长眼。好马不愧是千里马呀，笼子里分明是一只鹿，为何说是马啊？皇上，您看错了，这笼子里分明是一匹马。诸位，你们告诉皇上，这究竟是鹿还是马？没错，是一匹马。不，这分明就是鹿。皇上，赵高混淆视听，扰乱朝堂，恳请皇上严惩赵高。哼，大人，你糊涂，我想也没必要继续留在朝堂了。指鹿为马后，赵高在大秦的权势达到巅峰，之后更是丧心病狂，残忍无道，横征暴敛，犯上作乱，最终导致秦二世而亡。赵高，你还有什么话说？陛下饶命！这天幕上所说未必是真，请陛下明察。臣对大秦绝无二心。寡人将来要把这大秦江山交给你，等你将来成为了帝王，对待奸臣必须要杀伐果断。你来，亲自动手。是，父皇。公子，饶命啊！李斯，你可有话说？陛下很无言以对。还有胡亥，立即将其处决。那赵高竟敢欺上瞒下，编出指鹿为马这种弥天大谎。相比起来，还是我们陆儿憨厚老实，对我忠心耿耿。三郎，陆儿这手边疆有功，刚才又被诽谤受了委屈，你要不要做些什么补偿陆儿啊？爱妃言之有理，陆儿，你为大唐江山做出了许多贡献，朕打算封你为东平郡王，命3镇节度使。多谢干爹皇上，臣必将为陛下肝脑涂地，即便是刀山火海也在所不辞。陛下，你怎么能封一个胡人为王？朕封陆儿为王，也是为了牵制那些嚣张跋扈、不可一世的悍将。朕算是看出来了，
即便是再强盛的帝国，一旦出了奸臣，那便离亡国之日不远了。好在朕的大清千秋不变，最关键的一点在于朕绝不宠幸奸臣，咱们的大清也绝不会存在奸臣。万岁爷所言极是，大清江山万古永存，皇上功绩无人可比，千古一帝实至名归。这天幕制作者帮寡人找出了赵高这等巨奸，避免了大秦亡国。寡人想好好感谢陈明先生。众爱卿觉得朕送些什么合适啊？千古一帝始皇帝要打赏了吗？快来吧，我已经准备好了。父皇，您身为始皇帝，不如就把您的佩剑赠予陈明先生，我想他定然会喜欢。好，陈明先生对我大秦有恩，寡人便把这天子剑赠予陈明先生。天子剑，莫非就是传说中的天问剑？宿主，秦始皇向你打赏天问剑，是否接收？接收。这把天问剑可是始皇帝统一华夏的佩剑，系统，它值多少钱啊？宿主，天问剑价值不可估量，系统可暂时保存在其他时空，补偿宿主20亿，是否接受？接受。好的，宿主，当今已还32亿，还欠68亿。哈哈，照这样下去，欠系统的钱很快就能还完了。接下来的这一名奸臣对国家造成的危害十分严重，甚至于说斩断了国运龙脉，让一个无比璀璨兴盛的强大帝国从巅峰坠落谷底。因为他的存在，让一个兴盛的庞然帝国人口锐减70%，葬送了华夏100年气数。这个奸臣出自于唐朝开元盛世。一派胡言！朕登基以来，励精图治，清于政事，不敢有丝毫懈怠。天母居然说朕的朝堂之上有奸臣，这不可能！皇上，天母肯定是出错了。皇上看天，您英明神武，朝堂之上肯定不存在奸臣。如果非说有的话，那就是杨国忠他污蔑儿臣，你可要替儿臣做主啊！安禄山，你血口喷人，你才是那个奸臣！干爹皇上，儿臣冤枉啊！儿臣绝对没做过对不起您、对不起干妈、对不起大唐的事。安禄山，你私下里招兵买马、居心叵测，还说你不是蓄意谋反。干妈，求您说句公道话，证明儿臣的清白。三郎，我相信鹿儿，他不可能是奸臣。都别吵了，你们都是朕恪尽职守、一心为国的忠臣，这奸臣肯定另有其人。大唐在太宗皇帝李世民的治理下，缔造贞观盛世，八方来朝，万邦称臣，国力鼎盛，屹立于当代世界之巅。之后虽然经历了一次周武祸乱，但唐玄宗李隆基继位江山后，励精图治，再次开创出令无数人神往的开元盛世。然而就在这盛世之下，这个奸臣制造了一场巨大危机，使盛唐从巅峰跌落，险些灭国，甚至后世上百年，汉人王朝再也无法重现盛唐景象。这个奸臣，他就是接下来要说的这个奸臣，想必就是安史之乱的罪魁祸首安禄山了吧？唐玄宗年轻之时，确实铸就了不朽功业，以致唐太宗也不遑多让。若是能一直延续下去，也可称之为千古一帝。只可惜年老后识人不清，宠幸异族，活生生将大唐江山葬送。安史之乱深受重害的还要数平民百姓，或许唐玄宗也不曾想到，一场叛乱害死了国家近70%人口。就算没有安禄山，他身边的李林甫、杨国忠之流也不是什么好人，只不过和安禄山相比，他俩的危害就不算什么了。彪儿，你给咱记住，今后成为帝王，定要明察秋毫，疑人不用，用人不疑。是父皇。一个奸臣，竟能使帝国人口锐减7层，何其荒唐！皇上，此等逆臣贼子确实可恨，不过当前大汉最要紧的还是驱除蛮夷，臣愿亲自领兵前往，再造封狼居胥。哈哈，好，不愧是朕的冠军侯，想必咱的大汉绝对不存在奸臣。
哈哈哈哈！你们看到没有？唐朝皇帝也是如此昏庸无道，可笑至极。事实证明，只有女真人统领的大清内才不会出现奸臣，这也绝对不会宠幸奸臣。只是不知道这天幕将来会不会盘点一次千古帝王，这绝对能超越父皇和皇爷爷，稳居榜首。万岁爷所言极是，若是将来有忠臣排名，奴才也能跟着皇上沾沾光。何爱卿，忠臣的榜单绝对有你一席之地呀！哈哈哈哈哈哈！奴才谢主隆恩。千古一帝，乾隆，这是什么搞笑段子吗？造成这一切的罪魁祸首，就是曾担任三镇节度使、深受李隆基恩宠、被后世唾弃的帝国之殇安禄山。干爹皇上，儿臣冤枉啊！儿臣对大唐江山绝无二心，恳请干爹皇上、干妈贵妃明鉴呐！哼，皇上，臣不止一次上书，安禄山有叛逆之心，如今天幕教事，就是在提醒陛下。臣请求立即将安禄山处死，并诛其九族。不，鹿儿，这不是真的。安禄山不仅仅是奸臣，更是反叛臣子。他表面憨厚，巧言令色，阴险狡诈，深受唐玄宗恩宠。然而他的内心却是大逆不道，总想以下犯上，觉得这江山皇帝之位，李隆基能做，他安禄山也一样可做。皇上，肯定不是这样的，鹿儿绝对不可能会谋反，这里面一定有误会。你还想着他说话？安禄山，朕问你，天幕上所说的是不是你的内心真实想法？皇上，鹿儿对您的忠心天地可见，您千万不要轻信谗言。是啊，干爹皇帝，您不要轻信谗言。是不是谗言，朕自有定夺。就算让你死，朕也要让你死得明明白白。看来这李隆基还不算昏庸到头，最起码能正视自身识人不清，这一点就比嘴硬的朱祁镇强多了。不过这个杨玉环为啥这么维护安禄山？荒唐，简直荒唐！李隆基居然让异族来我大唐做权臣，他到底懂不懂什么叫帝王权衡？懂不懂什么叫非我族类？其心必异。陛下，臣以为您现在最重要的是治理好国家，子孙后代之事不是您该担心的。今天的奏折还都等着您批阅呢。你要气死朕！安禄山生平最擅长阿谀奉承、溜须谄媚，对唐玄宗李隆基与杨贵妃极尽讨好，后来更是无耻至极，认杨贵妃做了干妈。李隆基年老后变得昏庸无能，认不清安禄山憨厚外表下的狼子野心。安禄山凭借皇帝恩宠，逐渐掌控朝堂，李隆基却丝毫未察觉。即便忠臣进言，也是置之不理，甚至将安禄山封为三镇节度使，最终爆发安史之乱。这是朕的长安城。叛军攻入长安，所到之处一路烧杀抢掠，无恶不作。这一场叛乱，无数百姓生灵涂炭，死于叛军屠刀之下，尸体堆积成山，血流成河，哀鸿遍野。原本的盛世长安，化作成人间炼狱。混账！混账！这安禄山该千刀万剐，死不足惜。但李隆基本身也着实昏庸，若是没有他的应允，安禄山还能反得起来吗？陛下，安禄山能身居高位，确实与当朝帝王有着密不可分的关系，但臣觉得未必完全是一件坏事，至少能让后世以史为鉴，随时提防异族入侵。没有长久不衰的王朝，朝代更迭，桑田变幻，本就是历史洪流。只是朕不甘心这万里河山落到异族人手中，传令下去，加强边关防视，内外诸夷，凡敢成兵者，皆斩。是。唐朝皇帝真是昏庸，居然宠幸一个异族人。还好我大汉不存在异族奸臣。冠军侯，朕命你即刻出征匈奴，犁庭扫血，亡其国，绝其种，犯我强汉者，虽远必诛。臣定不辱使命，不灭匈奴，誓不回还。朕虽然知道安史之乱，可没想到竟如此惨烈。安禄山着实罪大恶极。奸臣得势必会叛乱。皇上，您12道金牌都无法召回岳飞，可见当时他也有反叛之心。
若是金国人击败了岳飞，攻入国都，到时候我们所面临的惨象，只会比安史之乱有过之无不及。幸好皇上圣明，将岳飞及时斩杀，保全了大宋江山。现在看来，朕做的这一切都是对的。齐爱卿实乃我大宋最大的忠良。安禄山这祸害，让杨国忠、李林甫这两个专权误国的奸臣都黯然失色。李隆基的身边没有治世能臣辅佐，说到底，问题所在还是他自身。万岁爷所言极是，但奴才觉得安禄山让大唐江山从盛世跌入谷底，对我们大清而言，却是一件好事。何爱卿何出此言？万岁爷，您想啊，安史之乱打断了大唐脊梁，断送了汉民族千年气运，不然我们清军也不会这么轻易入关。何爱卿所言深得朕意，朕的大清能威震八方，就是因为没有奸臣动摇帝国根基。众位爱卿看到没有？朕之所以执意要修建长城，加强边关防守，就是为了抵御异族的入侵。异族乱我华夏，朕必讨之。对待异族，确实不该用怀柔政策，必当以雷霆手段剿伐。不错，安禄山险些断送大唐王朝，可赵高却断送了我大秦江山，可见奸臣祸害不除，江山难保啊！大唐用了长达8年时间，才彻底平息安史之乱。安禄山谋夺帝位，令整个大唐元气大伤，昔日辉煌璀璨不再，沦为笑柄。这样的乱臣贼子，该当千刀万剐。皇上，干爹，这些都是假的，假的呀！儿臣对干爹皇上忠心耿耿。安禄山，你还有什么话可说？朕如此信任你，可你却做出如此表里不一的行径来，太令朕失望了。你想怎么死，朕成全你。皇上，不要，求您放了鹿儿。鹿儿，你快跑！安禄山，你好大的狗胆！谁让你站起来的？来人，将这乱臣贼子拿下！安禄山，你居然敢对皇上拔剑！你想造反吗？你居然敢对皇上拔剑！你想造反吗？来人呐，快来人呐！鹿儿，你在干什么？你想杀朕？哈哈哈哈哈！本来还想让你多活些10日，现在不过是计划提前而已。难道你没发现你身边的侍卫早就已经都是我的人了？什么？安禄山，你敢欺君罔上，挡住九族？闭嘴！这皇位你能坐，我安禄山照样也可以。王侯将相宁有种乎？等我拥兵起义，废掉你这个大唐皇帝！安禄山、史思明两人反叛之心虽然蓄谋已久，但也因唐玄宗身边另一个奸臣的激化，这个人就是右相杨国忠。什么？杨右相也是奸臣？朕的身边难道就没有一个忠臣良将吗？不孝子孙呐！一个朝堂之上居然有2个奸臣！这个李隆基简直就是大唐的耻辱，即便再老眼昏花，也不能留2个大奸臣在身边吧？哼，要是让太宗皇帝知道，还有个李林甫大奸臣，不知道他会不会血压飙升啊？杨国忠虽不在10大奸臣之列，可他也给后世留下了十分恶劣的影响。杨国忠是李隆基最宠幸的杨贵妃的堂兄，他身兼数职，专权跋扈，祸乱朝政，排斥异己，导致朝堂内部争斗不断。他还好大喜功，2次发动征讨南诏战争，伪造战功，损兵折将，民不聊生，与安禄山矛盾激化，成为安史之乱爆发的导火索。混账啊！就算没有安禄山，李隆基的朝堂也被这杨国忠搞得乌烟瘴气。朕要是能穿越过去，绝不轻饶这个不孝子孙。好吧，
就让我来帮你实现这个愿望。系统，开启穿越时空纪元之门，让唐太宗皇帝穿越到开元纪年。收到，穿越时空纪元之门已开启，篇目制作者陈明，请唐太宗前往开元纪年，是否接受？多谢陈明先生，待朕归来，定然会好好报答。老臣惶恐，请皇上恕罪。鹿儿，你真的？皇帝轮流坐，今年到我家。大唐皇帝，我劝你识相一点，交出传国玉玺，主动退位，饶你不死。三郎，我不知道鹿儿真的会反。三郎，我大唐天子绝不屈服于乱臣贼子。现在出现在你面前的是被后世称之为7世纪最强碳基生物亚洲州长、东半球话事人、龙凤之姿、天日之表、大唐太尉、司徒、尚书令、中书令、陕东道大行尚书令、益州道行台尚书令、雍州牧、凉州总管、领右羽卫大将军、左右武侯大将军领12位大将军、上柱国、亲王、天策上将、天可汗。大唐太宗文皇帝李世民。李隆基，凭你刚才说的那句话，这算你还有些天子骨气。儿臣拜见皇太爷爷。拜见太宗皇上。太宗皇帝，怎么可能？太宗皇上，跪下！你便是那谋篡皇位的安禄山。太宗皇帝饶命！欺君罔上，扰乱朝纲，滥杀无辜。安禄山，你有几个脑袋够朕砍的？求太宗皇上饶命啊！朕为了天下苍生百姓，承蒙陈明先生垂怜，穿越来此，为了大唐后世永昌，而你犯下滔天大罪，今日朕饶你不得。你昏庸无能，重用异族与奸佞，听信谄媚之言。若不是看在你年轻之时励精图治，一统开元盛世，不亚于朕的贞观之治，功过相抵，不然今日一定取你性命。帝王之术在于识人之智，至于你身边的这个奸臣，你自己看着处理吧。皇上，饶命啊！神迹！太宗皇帝显灵，助我铲除朝中奸臣，有我大唐江山万世永存。来人，微臣救驾来迟，请皇上降罪。免了，把杨右相推出去斩了。另外，诛杀安禄山14名九族。三郎，你还想为他求情？皇上，您过度宠幸杨贵妃，才导致安禄山篡逆，杨国忠祸乱朝纲。微臣斗胆，恳请皇上处死杨贵妃。三郎，不要啊！臣妾冤枉。这，皇上，您是中兴之君，岂能贪恋温柔乡？此白灵。是皇上。三郎，皇上饶命啊！朕已经将那乱臣贼子诛杀，保住了朕的大唐江山，又能延续千秋万世了。恭喜陛下驱除心病。这多亏了陈明先生啊！对了，朕可要好好感谢感谢他。不知道送些什么东西合适？唐太宗已对宿主进行打赏，是否提取？提取。贞观之治时期，国力兴盛，不知道李二凤会送我什么东西。这是什么东西啊？啊，兰亭集序。系统，这个是不是书圣王羲之真迹啊？唐太宗打赏宿主兰亭集序真迹一卷，是否回收？系统，这可是真迹啊，得加钱。当前已还47亿，还欠系统53亿。宿主是否继续投放10大奸臣第7名？继续投放。不知道下一个奸臣会出自于哪个朝代。皇上，您有惊天伟地之才，政治清明，百姓安居乐业，功绩远胜秦皇汉武。依臣之见，若是将来排10大帝王的榜单，皇上定然是榜上有名啊！哈哈哈哈哈！超越秦皇汉武，朕不敢说，但至少朕的大清远胜大明，朕的文治武功也远在朱元璋之上。皇上所言极是，千古一帝，实至名归。10大帝王，
朕避免了与强大的金国开战，保住了大宋江山。帝王榜单里，若是没朕，天理难容。皇上英明。切，赵构，什么东西？朕虽然结束了乱世，却并未真正做到大一统。10大帝王榜单定然跟朕无缘。咱推翻了鲍元，收复燕云16州，一统华夏10大帝王，咱不在乎，是为了能让天下黎民百姓能吃饱穿暖，过上好日子。咱爹妈兄弟都是被元朝的奸臣害死的，咱觉得对待奸臣就不能心慈手软。宠八，当今天下太平，在你的治理下，没有贪官污吏，世间百姓再也不用饿肚子了。司马懿，不让你去活捉诸葛亮，你为什么空手而归？丞相，天下大事，合久必分，分久必合。东汉末年，3分天下，分别为魏、蜀、吴，占据天时、地利、人和。曹魏有曹魏的风骨，蜀汉有蜀汉的浪漫，江东不提也罢。接下来盘点历史奸臣第7名，此人有狼顾之相，最善于隐忍。狼顾之相，丞相，老臣惶恐。你慌什么？莫非天幕即将揭露的奸臣就是你？老臣不敢，老臣对丞相一片赤胆忠心，天地可见。曹操雄韬伟略，刘备匡扶汉室，孙权虎踞东吴，三国鼎立，连年征战，百姓生存于水火，苦不堪言。然而三国之争最终胜利却不属于任何一方，而是终归于尽。丞相你放心，无论这晋朝是何人所建，老臣一定殚精竭力，不顾一切代价，即便是拼死也要将其剿灭。天幕提前曝光这个奸臣，对孤来说是件好事。这等祸患，就要趁其尚未成事，连根拔除。主公，魏延脑后生反骨，将来必反，还请斩杀，以绝后患。莫非军师觉得天幕上说的那个建立晋朝的奸臣就是魏延？天幕上说的那个建立晋朝的奸臣就是魏延？不是。狼顾之相，我心中也有人选，是谁？曹操帐下司马懿。三国归晋，荒谬！我坐拥长江天险，瑞士精锐，冠绝天下，江东基业固若金汤，岂会覆灭？司马懿，不能理解你的忠心，先起来吧。三国归晋的始作俑者，便是篡夺曹魏政权、背信弃义、为达目的不择手段、为人所不齿的大奸大恶司马懿。跪下！丞相，这其中肯定有误会，老臣等会做出背信曹魏的事情来，请丞相明察。父亲，司马懿也曾立下功劳，我们先看看天幕说些什么，再处置司马懿也不迟。不明白，司马懿，孤倒是要好好看看，你是使了什么手段夺走了孤的曹魏政权？整个三国时代，朕最喜欢的就是曹操，最讨厌的则是司马懿。司马懿可称之为大奸大恶之徒，虽然他最终将三国合一，可使出的那些手段实在遭人唾弃。若不是因为司马懿窃取曹魏根基，华夏就不会出现八王之乱、五胡乱华的局面。他不仅是曹魏的奸臣，更是整个华夏的罪臣。可惜曹操英明一生，糊涂一时。司马懿表面忠诚，内心阴险，能忍常人所不能忍，连曹操这样的枭雄都被他外表给骗了。司马懿间接导致了八王之乱和五胡乱华，胡人入土华夏，欺压汉族，几乎险些导致汉人亡种。司马懿这等奸臣该千刀万剐。幸好有你终结南北300年分裂，建立大隋，再造华夏大一统王朝。司马懿本身就有狼顾之相，野心勃勃，表面恭顺谦卑，实则暗藏锋芒，所以才能在最后篡权夺位。不过曹家本身也有问题，若是早点识破司马懿，还会让他有可乘之机。皇上，您是不是该批阅奏折了？这么多！皇上，您身为一国之君，要以天下百姓为先，只有您励精图治，朝堂上的奸臣才无处遁形。说到司马懿，
就不得不提起东汉末年的另一个枭雄，这个人就是治世能臣、乱世枭雄曹操。他年轻时一腔热血，忠贞报国。后董卓之乱，曹操起兵讨贼，匡扶汉室，平定天下。赤壁之战前，曹操仍以周公吐哺，天下归心自灭。虽挟天子定诸侯，但平定北方，一生为汉臣。若北方没有曹操，又不知几人称王称帝。没想到后世就是这般评价孤的。孤虽有错，但也立过功。只是不知道这司马懿是犯下了什么滔天大罪。曹操在世时，司马懿不敢有任何轻举妄动。曹丕继位后，司马懿深受重用，被任命为辅军大将军，抵御北伐的诸葛亮。然而，司马懿深知鸟尽弓藏，不死不烹的道理，一直暗中韬光养晦。后来一次战役中，虽一眼看穿了诸葛亮的空城计，但仍选择直接撤军。将军，实在是天助我也！此处就是一座空城，我们率军直入，肯定能活捉诸葛亮。将军，快下令吧！不对，诸葛匹夫生性谨慎，城门大开，必然有诈。我们若是带兵攻城，只怕有去无回。快撤退！现在时机未到，蜀国还不能灭。曹魏让我制衡诸葛亮，若我将诸葛亮杀掉，那我也断无活路。司马懿，你好深的伪装，竟连孤都骗了。现在你还有什么辩解？丞相，老臣不敢。你已经敢了。司马懿最令人唾弃的便是落水之事。司马懿趁魏帝曹芳与将军曹爽祭祀的机会，迅速发动兵变，控制京都，后派人劝降曹爽，并指落水发誓，只要曹爽交出兵权，可保全家人的性命和富贵。然而司马懿夺取兵权后出尔反尔，背信弃义，诛灭曹爽3节系党羽5000余人。司马懿窃取曹魏政权，对历史危害极大。他的儿子司马昭更是做出了遗臭万年的当街弑君。混账！背信弃义，当街弑君，天子不可辱！司马懿家简直胆大包天。司马昭之心，路人皆知。不过最终司马懿家也没落得好下场，也算是天道轮回吧。三国归晋，晋朝后期爆发八王之乱，导致骇人听闻的五胡乱华。五胡乱华是汉民族史上最黑暗的时期，更是华夏民族的奇耻大辱。人口锐减，经济崩溃，文化断层，社会动荡，汉族险些灭族，中原大地陷入100年浩劫。天道轮回，司马懿家作恶多端，犯下滔天大罪。晋朝灭亡后，司马懿家被灭满门，天下百姓无一同情。司马懿，你做出如此伤天害理之事，日后更是给汉民族带来险些灭族的后果，你还有什么狡辩的？丞相，老臣。主公，这司马老儿日后居然敢反叛曹魏，不忠不义，以下犯上，让我好好教训他一顿。曹丕，你看到没有？这就是你器重的大臣，表里不一。幸好天幕降临，让我发现了这个奸臣，避免将来华夏生灵涂炭，民不聊生。父亲，儿臣惭愧。曹丞相，求您网开一面，日后我绝对忠诚曹魏，绝无二心。司马懿窃取曹魏政权，确实是日后之事。现在的司马懿对我曹魏来说，没有功劳也有苦劳。主公，难道你想放过他？主公，难道你想放过他？多谢丞相，多谢丞相不杀之恩。父亲，教训就算了吧，直接拖出去斩了。另外，许褚，你带一队人马即可前往司马家，以全族。诺。丞相饶命啊！胡人进入中原，朕征战一生，冠军侯风狼居胥，没想到后世就出来这么一个民族叛徒。卫青，你也去协助冠军侯，把那些觊觎我大汉江山的异族斩尽杀绝，永绝后患。遵命。皇上，司马懿给华夏中原带来的毁灭后果，
简直难以想象。他表面上忠君爱国，实则阴狠毒辣、自私自利，做的所有事都是为了满足自己的私欲，简直和岳飞一模一样。只有臣才是真正为了大宋殚精竭虑。岳飞所为罪大恶极，欺下瞒上，违背朕的指令攻打金国，这后面的奸臣之中绝对有岳飞。朕希望天幕快点曝光岳飞的丑恶嘴脸，好让天下人都看清岳飞有多该死。曹操现在将司马懿家处决，未来天下局势还说不定会怎样，应该最起码避开了五胡乱华那段黑暗时期。不知道曹丞相会打赏给我什么好东西？宿主，曹操已对您进行了打赏，是否提取？提取。恭喜宿主获得曹操打赏青钢剑和倚天剑。什么？这就是传说中的绝世双剑？系统，这2把剑值多少钱啊？这2把剑在历史长河中意义非凡。曹操佩戴这2把剑，破黄金，起吕布，灭袁术，败袁绍，深入塞北，直抵辽东，纵横天下，所向披靡。停，直接回收了吧，将来在合适的时间再让这绝世双剑重现世间。宿主当前已还65亿，还欠系统35亿，继续加油哦！哈哈，马上就要还完了，加油，继续投放。现在已经盘点到历史10大奸臣第6名，前朝与后朝皆有奸臣出现，唯独略过了我大宋，这是不是说明我大宋没出现过奸臣？皇上，当初皇上杯酒释兵权，重文义武，解除禁军将领职务，分散兵权，此乃千古最明智之举。大宋朝堂群臣忠心耿耿，绝不会有奸臣祸乱，那样最好。只是皇上，您为何到现在还不立太子之位？朕征战一生，重夺大汉江山，本以为能千秋万代，却不想最终3分天下。后来更是被异族入侵中原，奸臣真该千刀万剐。奸臣的第7名就已经给国家带来如此巨大的危害，朕不知前面的那些奸臣还能做出什么大奸大恶之事。你说这榜单之上会不会有鳌拜？鳌拜广树党羽，结党专擅，排斥异己，对皇帝大不敬。多亏皇上英明神武，尽早将其除掉，这等奸臣定然会在榜单之上。古往今来，大奸大恶之徒多不胜数，即便是我大清朝堂之上也有蛀虫存在，但朕的文治武功绝对远胜朱元璋。朕开创科举，修长城，建京杭大运河，出征高句丽，朕的功绩必然会是历史浓墨重彩的一笔。皇上切莫居功自傲，今后还要励精图治，把大隋威名宣扬天下才是。皇上乃万古明君，文治武功一定会流传万世。文化集，司马懿之所以能反叛曹魏，就是因为他们心术不正，却又掌握了太大权力，还会让他们生出了不轨之心。如今我大隋，你是最位高权重的大臣，你今后会不会和司马懿一样谋权篡位？皇上，臣对皇上忠心耿耿，绝无二心，那样最好。窃取政权则视为奸臣，我当初也是起兵造反，夺了隋朝的天下，不知道这天幕会不会也将我排在奸臣之列。父皇，为什么后面登上皇位的是老二，而不是我？若是我当了皇帝，必将带领大唐登上天下之巅，什么贞观之治，什么开元盛世，我才是千古一帝。我也不知道为什么会是市民等级，但我觉得他做皇帝确实比你优秀。他比我优秀，我不服。如今大隋王朝正是蒸蒸日上之际，将来我将这皇位传给广儿，不知他能否治理好江山，而且我也担心他会被奸臣蛊惑，断送了大隋江山。你要相信广儿的能力，他自小勤奋好学，天资聪慧，绝对能稳坐江山。历史奸臣盘点第6名，这个奸臣的情况十分特殊，前面的奸臣都给各自王朝乃至华夏造成了巨大灾难。虽然这个奸臣同样是狼子野心，以下犯上，
甚至弑君并成功夺位。但是他的所作所为却并未让人深恶痛绝，甚至还让天下百姓大快人心，只因为这个奸臣所斩杀的皇帝是一个千古昏君暴君。弑君竟然还能让天下百姓觉得大快人心，当朝皇帝究竟让黎民百姓有多痛恨？斩杀昏君做得好，不只有奸臣误国，昏君给国家带来的灾难只会更大。皇上所言极是，天幕之上所说的昏君，应该就是隋炀帝杨广了吧？杨广在位之时，昏庸残暴，劳民伤财，更何况朝堂之上还有宇文化及那样狼子野心的大奸臣。幺儿，你要记住，亲贤臣，远小人，国家才能兴盛不衰。隋炀帝开凿大运河，修长城，开创科举制度，也算是有功绩的。身为帝王，要做到君臣一心，上下一体，治理国家。杨广固然该死，可那宇文化及也不是什么好东西，贪婪骄横，无勇无谋，背着弑君谋逆的罪名，只做了半年皇帝，却留下千古骂名。爱卿，天幕上所说的这个奸臣，你应该也猜得出是哪个了吧？万岁爷，臣愚昧。弑君夺位，除了宇文化及还有谁？他杀了隋炀帝杨广，自己坐上皇位，但我更希望他能和李世民征战几年，最终两败俱伤再亡国，这样也就不会再有什么所谓的大唐盛世，将来后世只会记住一个强盛的王朝，那便是朕的大清朝。万岁爷，就算唐朝在前，也比不上您治理的大清，其他王朝早就已经灭亡了，而大清依然屹立世间。哈哈哈，没错，唯有大清亘古永存。这昏君无比残暴，为夺皇位，杀父弑兄，在位期间荒淫无度，劳民伤财，建东都洛阳，开凿大运河，筑长城，开驰道，害死无数平民百姓。昏君好大喜功，好自无数三征高句丽都以失败告终，种种暴行，人神共愤，天下民怨四起，纷纷揭竿起义，烽火连天，最终导致重蹈秦朝覆辙，2世而亡。这个昏君就是隋朝第2个皇帝隋炀帝杨广。什么？广儿竟然是千古昏君，继承皇位后竟如此昏庸无道，手段残暴，愚辱百姓，朕的大隋江山就这样毁在了他的手里。难道他一直在伪装？去把杨广给朕叫来，朕现在就要把他宰了。皇上，广儿在我们面前一向乖巧，这天幕上所言未必是真，我们先看看后面怎么说。混账！该死的天幕，居然说朕是昏君，他懂不懂朕的雄才大略？朕的文治武功远超秦皇汉武，真是千古一帝。皇上，你修大运河劳民伤财，大隋黎民百姓哀怨载道，您不能只顾自己奢靡，也要多多体察民情。闭嘴，朕没有错，朕所做的一切都是为了江山社稷。皇上息怒，以老臣之见，这天幕上所言肯定夸大其词，贬低了皇上的文治武功。皇上的功绩，天下黎民有目共睹。天幕上把朕当成昏君暴君，还说朕的下场是被朝堂上的一个奸臣所杀，篡夺了皇位，害我大隋2世而亡。这个奸臣究竟是何人？皇上，无论这谋权篡位的奸臣是何人，老臣愿为皇上效犬马之劳，解除心腹大患。你有心了，快起来吧。杨广虽然残暴无道，但不得不说，他为我大唐王朝发展打下了坚实的基础。亲征吐谷浑，安定西北边疆，推进民族融合，兴修大运河，使得大唐可以交通发达，粮草充足，往来便捷。兴办教育，开科取士，为大唐王朝培养储备了大量的人才。杨广太过急功近利，罪在当代，功在千秋啊！老臣觉得杨广就算不是千古昏君，那也是一个暴君，在位期间频繁发动战争，他却只顾奢靡享乐，不理朝政。隋朝之初4000万人口，可到了隋末就只剩了1000万，千里无鸡鸣，白骨露于野。皇上，你切不可成为杨广那样的帝王，否则将会是我大唐之不幸。
皇上，宇文化及弑君之事，就是在给您警戒呀！我听闻岳飞在外笼络人心，将士们高呼“岳飞万岁”，军队也几乎是岳飞一人说了算。如果将来岳飞效仿太祖，黄袍加身，蓄意谋反，后果将难以想象。混账！岳飞这个乱臣贼子，其心可诛。多亏了秦爱卿把大宋唯一的奸臣除掉，今后也不必担心金国来犯，只要苦一苦百姓，就能让大宋江山永保太平。皇上圣旨。隋炀帝杨广昏庸残暴，导致民不聊生，天怒人怨，百姓生如水火，王朝各地起义不断，都对皇位宝座垂涎三尺。而这个大奸臣也在其中，他欺上瞒下，极尽谄媚讨好。当他看见皇权大势已去，便暴露出狼子野心，起兵造反，直逼皇宫。这个大奸臣就是宇文化及。宇文化及，没有朕的吩咐，谁让你们进来的？皇上，当今天下大乱，各地烽烟四起，黎民百姓困于水火，大隋气数已尽，这个皇位该换人来做了。混账！你想篡位弑主？你现在还有什么资格说我？像你这样的人都能做皇帝，我凭什么不能取而代之？宇文化及，你真是好大的狗胆！杨广，今日便是你的死期。等你死后，你的萧皇后整个后宫就都是我的了。残忍，让陛下并天！宇文化及，你不得好死！隋炀帝杨广死后，宇文化及登基皇位，大隋20而亡。好你个宇文化及，朕待你不薄，对你如此信任，你竟有胆量谋权篡位！皇上，臣不敢。弑君你都敢，还有什么不敢的？皇上，这天目是在污蔑老臣，老臣对陛下忠心耿耿，老臣冤枉。来人，传令下去，将宇文化及夷3族。皇上饶命啊！父皇，儿媳见过父皇。先帝，杨广要对宇文化及动手了吗？不过就算是杀了宇文化及，他还是那个昏庸的暴君，迟早还是会被人推翻的。宿主检测出隋文帝杨坚强烈的穿越愿望，是否打开穿越纪元之门，让他穿越？杨坚，隋朝的开国皇帝，结束华夏300年南北分裂割据，节俭治国，算得上是一代明君。最大的诟病却是惧内，甚至还被独孤皇后逼得离家出走过。既然他想穿越到杨广时代，那就成全他的愿望。这是他杨家的家事儿，让他们自己解决。好的，宿主，正在打开穿越纪元之门。隋文帝杨坚穿越纪元成功。父皇，儿臣不孝，害得大隋江山在儿臣手中毁于一旦。广儿，你身为95之尊，却急功心切，不懂得修身养息，苦了天下黎民百姓。水能载舟，亦能覆舟。现在悔悟不算太晚，及时改正还来得及。儿臣知罪，谨记父皇教诲，今后不再奢靡享乐，必定励精图治，铸造一个大隋盛世。这是给你的教训，失去一条胳膊，至少比丢了性命、葬送大隋江山强多了。萧皇后是你的贤内助，今后要多听她的劝诫。儿臣知道了。宇文化及，你谋权篡位，其罪当诛，就按照广儿所说的去做吧。夷3族，奉先帝饶命！神迹！感谢上苍垂怜，佑我大隋！感谢天幕制作者陈明先生，朕以后必当改过自新，励精图治，绝不暴政，让大隋江山永世流传。多谢陈明先生垂怜，不仅让我教训了逆子，还保住了我大隋江山。朕倒是有个好东西可以送给陈明先生。说起来，
隋朝和秦朝还是很像的，都是结束战乱，建立一统大王朝，也都是二世而亡，就像是燃烧的流星，瞬间照亮整个星空，然后迅速灭亡，但却为下一个盛世铺就道路。唐代的繁荣离不开隋朝留下的基业，唐承隋制。有道是秦作嫁衣汉来穿，唐继隋运300年，此言不虚。宿主不要再感慨了，隋文帝杨坚对您进行了打赏，是否提取？提取。杨坚时期国力鼎盛，他会送我什么好东西呢？这是传国玉玺，据说这传国玉玺在西晋灭亡时流传失踪了，没想到最终落在了杨坚手里。这个传国玉玺可是无价之宝，系统，你能有多少钱回收？传国玉玺象征华夏无法替代的文化意义，其价值无法用金钱估量。宿主如果想回收，系统可以补偿宿主50亿，代为保管。50亿！宿主已还清系统欠款，盘点所得将直接打入宿主银行卡中，请注意传收。发财了，发财了！欠系统的钱已经还清，后面的打赏都是我的了。我终于不用去做植物人了啊！不知道将来传国玉玺现世会引发多大的轰动。现在已经盘点了5个奸臣了，大汉却始终没有奸臣出现在榜单，是不是说明朕的大汉不存在奸臣？皇上，咱们大汉最大的奸臣就是戚夫人，我早晚要把她做成人质。和珅，你猜下一个奸臣会是哪个朝代的？万岁爷，奴才不知。不过奴才猜测应该是明朝，毕竟古往今来明朝的奸臣最多，例如王振、严嵩父子、刘瑾、魏忠贤、袁崇焕，这些虽然也都是些祸乱朝纲的奸臣，但是跟天幕上那些弑君篡位、祸国殃民的奸臣一比，就完全算不上什么。那万岁爷觉得下一个奸臣会是谁呢？朕觉得应该出自大汉，毕竟大汉的400年兴衰，大奸大恶之徒数不胜数。汉民族灭亡，我们女真人才能真正崛起，成为华夏正统王朝。已经盘点的5个奸臣，有的在前朝，有的在后朝，朕突然有股不安的感觉。排名越往前的奸臣越是大奸大恶，其中会不会就有大宋？皇上，当今天下平定，皇上该考虑立太子之事了，应尽早下决断。朕之所以不立太子，是因为朕的心中一直都有个心结。朕虽然建国大宋，却未做到大一统。燕云16州与河西走廊流落在外，让朕寝食难安。皇上未完成的事，后代必然能做到。大宋在未来一定会成为大一统王朝，但愿如此吧。至于立太子的事，朕再考虑考虑。依然是盘点奸臣，说那篡逆之辈必然上榜。董卓废立皇帝，凶国害民，人神共愤。但现在外界有许多对主公不利的传言，都说主公也和那董卓一样残暴不仁，挟天子令诸侯。父亲年轻之时一腔热血匡扶汉室，若是没有父亲坐镇北方，天下怕是早就大乱了。主公，汉室的半壁江山都是您打下来的，各路诸侯都猜忌您兵权在握，怕是要即将称帝。可笑！吾身为汉臣，已经做到了人臣之极，一人之下，万人之上，早已功成名就。如今位高权重，我若是交出去兵权，怕是会被奸人谋害。我败则国家倾危，天下必定大乱。至于称帝，我岂能慕虚名而招大祸？大哥，天下最大的奸臣就是曹操。身为汉臣，不想着匡扶汉室，反而挟天子令诸侯。我愿和军师一起前往北伐，征讨曹贼。三弟说的不错，曹贼割据北方，自立为王，是我们匡扶汉室最大的阻碍。军师，你觉得呢？曹贼自然要征讨，只是现在时机还未到。古今往来，国衡以纣王，为汉以羌亡。东汉灵帝时期，宦官专政，势力不断膨胀，东汉就此陷入内乱之中。下面要说的这个奸臣，莫非是东汉？难道是朕的后世皇帝？
天幕上说，国恒以弱王为汉以强王，大汉王朝是因为宦官专政而灭亡了。荒唐！后世的皇帝是怎么当的？怎么能让宦官干涉政权？这个奸臣年轻之时也曾美名远扬，他生于汉人与羌胡杂居的西北边陲，这里民风彪悍，常年战乱。他屡立战功，受到朝廷重用，得到赏赐时，他将全部赏赐分给麾下士兵，颇有大将风范，可当汉灵帝去世，何进召他进宫，铲除宦官之乱。他意外掌握重权后，开始性情大变，过去的屠龙少年在这一刻变成了恶龙，将洛阳城搅成人间地狱。这个奸臣就是祸国殃民、残暴专权的乱世奸雄董卓。诸位，今皇帝暗弱，我要废帝为弘农王，立陈留王为帝，你们谁敢不从？斩！当今朝廷初定，召你入京是为了辅佐天子，安定庶民，而你却妄议废嫡长而立庶，岂不是蓄意谋反？天下事在我，我今为之，谁敢不从？天下事在于皇帝，在诸位忠臣，你只不过是以篡逆之辈，又待怎样？而要试试我宝剑是否锋利吗？我剑也未尝不利。哦，人怎么可以有种成这样？董卓，你还不知悔改？天幕已经将你列为了祸国殃民的奸臣。我怎么会是奸臣？刘辩懦弱无能，陈留王年少聪慧，他更适合当一代明君。我这样做，完全都是为了保全大汉江山。皇上，您看到没有？董卓拥兵自重，一开始也是尽职尽责保卫国家，但当他掌握了大权，就忘记了本心，变得疯狂。这和岳飞简直是一模一样啊！秦爱卿说的不错，如果我没有诛杀岳飞的九族，将来他拥兵自重，肯定会起兵造反，夺我大宋江山。皇上，现在外面的大臣都上书弹劾老臣，百姓也在辱骂老臣，为了私欲以莫须有的罪名诛杀岳飞。他们都是被岳飞蒙蔽了双眼，他们不懂得老臣一片拳拳报国之心呀。等我们与金国结交，我到时一定会昭告天下，只有你是我大宋最忠心耿耿的大臣，洗刷掉你蒙受的冤屈。多谢皇上。董卓从小在边境长大，与当地的羌胡族结下深厚友谊。听闻有一次羌胡族的首领去到他家，他还将家中唯一的耕牛斩杀，接待这些人。可见那时的董卓也是有情有义。董卓当时在边境的声望极高，他作战勇猛，当地的百姓都把他当成守护神。如果继续这样下去，董卓说不定会成为东汉末年的名将。只可惜何进将他召入宫中。皇上，我倒不认为董卓是奸臣，若是没有董卓消耗汉民族的气运，我女真族也不能顺利坐拥江山。哈哈哈哈！汉人自相残杀，对我来说百利而无一害。我们女真人能在汉人手里夺下江山，千秋万载而不覆灭，这只能说明我们女真人比汉人更适合统领江山。皇上英明神武，大清千秋万代。宠爸，你为什么一副心事重重的样子？也不知道咱的后世皇帝朝堂内会不会也出现一个像董卓这样的乱臣贼子。到那时，咱的大明该如何是好啊？父皇，你放心吧，我们大明的皇帝从小就按照皇位继承人来培养，他会明白如何成为一个好帝王。但愿如此吧，只希望咱的大明今后不会出现宦官专政、奸臣作乱。东汉末年，大将军何进与宦官集团十常侍为了争夺权力，矛盾激化到不可调和。何进想依靠外戚势力铲除宦官，独掌朝政，便下诏让手握重兵的董卓率领西凉军入京。董卓得知消息，便以清君侧的名义给自己入京找了个名正言顺的理由。清君侧，
这词我熟啊。可董卓还未到洛阳，何进便已经被十常侍谋杀。袁绍、袁术率领部下冲进宫中，大肆诛杀宦官。十常侍的首领张让带着少帝刘辩、陈留、王刘协逃出洛阳，在北邙山遇到了进京的董卓。董卓见刘协比刘辩有胆识，而且年龄更小，更容易掌控，心中便萌生了废立皇帝的念头。可恶！董卓这个奸臣居然想要掌控皇帝，他有什么资格废立我刘家的皇帝？皇上息怒，既然董卓敢废立皇帝，那也就说明彼时皇帝已成为了傀儡，朝堂之上无人能制衡董卓。废立皇帝，后世的这些奸臣所为，还真是令寡人大开眼界呀！混账！大汉王朝乃是我刘家的天下，就算是皇帝昏庸懦弱，也轮不到一个外姓人指手画脚。传令下去，将西北边境凡是姓董的氏族格杀勿论，我将一切危及到刘家天下的隐患彻底铲除在萌芽之中。皇上息怒，霍去病征讨匈奴还需要边军的辅助，那就等霍去病归来，不将这隐患铲除，朕寝食难安。诺。废立皇帝，自始皇帝创建大一统王朝以来，还从未有如此骇人听闻的权臣。即便是赵高，那也是等始皇帝驾崩后，才敢偷偷篡改遗诏。这般的明目张胆，天下人当共讨之。董卓护驾有功，又将何进的部队收编，势力日渐扩大，京师的兵权全部掌握在了董卓一人手中。董卓的野心也开始越发膨胀。董卓原本就是边境上一个小小的军队将领，从来没接触过这么大的权力，尝到甜头后就变得一发不可收拾，被集权腐蚀了心智。所以说，一个人的野心是永远都无法满足的。陛下，董卓原本就不是安分之辈，否则就算给他再大的权力，他也只会效忠于皇室，而不是篡逆。魏爱卿言之有理，朕手下的大将军李靖、秦琼、程咬金，个个都是手握重兵，可他们却从没想过谋夺朕的皇位。我不认同陛下的观点。董卓之所以能掌控朝堂，是因为汉献帝刘协软弱无能。如果陛下不励精图治，反而昏庸无道的话，怕是早就被人推翻夺走了皇位。魏征，就不能说点朕喜欢听的吗？陛下，今天的奏折已经堆了上千本，你打算什么时候批阅？董卓跟朕一样，打着清君侧的名义率兵进京，虽然最后没有登基皇位，但他心里已经生出了私欲。朕发动靖难是为了保命，董卓却是为了满足自己的贪婪。夏虫与兵不可同日而语的。不知道父皇是否也能看到这天幕？若他知道朕夺得了江山，看到朕的功绩，会不会对朕感到欣慰？父皇，董卓哪有资格跟您相提并论？他不过是一个篡逆之辈，地位甚至赶不上四世三公的袁绍。随着董卓在霸占京师，一手遮天，开始了他的残暴统治。他纵兵劫掠洛阳，肆意屠杀百姓，焚烧宫殿，挖掘贵族陵墓，自任相国，以酷刑非射百官，强占民女，淫乱后宫，逆天无道，人神所击。其揽大权后，在朝堂公然提出废帝，朝野震动。最终，董卓冒天下之大不韪，废黜少帝刘辩，破杀何太后，甚至还说出刘氏种不足复疑这般大逆不道的言论。董卓，天幕上所说的所有人都听到，你拥立刘协为帝是为了掌控朝堂，你端断朝政，以相国之威霸占京师，僭越皇权，纵兵烧杀抢掠，无恶不作，千刀万剐，死不足惜。就算你们知道又能如何？现在的京师是我说了算，再过不久，我就将刘协逼下皇位，大汉气数已尽，江山是时候改朝换代了。董卓，你好大的狗胆！谁敢不从？我儿奉先何在？有敢不从者，斩！东汉王朝的实权彻底落入董卓手中，东汉王朝名存实亡。他建旅上殿，甚至自由出入皇宫，
朝堂之上独断专行，稍有不满就诛杀大臣。对，董卓犯下如此滔天罪行，今日大家随我一起诛杀董贼，为国除害。对，董贼野心勃勃，若是不除，天下必将大乱。我儿奉献，将袁绍马们抄斩，以儆效尤。万丈，想不到朕的后世子孙竟如此软弱无能，让一个乱臣贼子肆意祸乱朝纲。难道朕的大汉就要灭亡在这个乱臣贼子的手中了吗？皇上，不如我们也求一下天幕制作者陈明先生，让陛下穿越到汉献帝纪元，将这个篡逆之徒斩杀。朕恳请陈明先生垂怜，让朕穿越至汉献帝纪元，诛杀董贼。宿主，系统检测到汉光武帝迫切请求穿越，是否准许？汉光武帝就是那个位面之子刘秀。也对啊，当朝的皇帝镇不住董卓，所以他打算亲自上了嘛。嘿，有意思。不知道董卓见了刘秀还有没有胆量提废立皇帝的事儿？系统开启穿越纪元之门，让汉光武帝穿越到汉献帝纪元。收到，开启穿越时空纪元之门，邀请汉光武帝穿越到汉献帝纪元。穿越成功。你是何人？乱臣贼子，居然连朕都不认识！拜见汉光武帝！拜见汉光武帝！汉光武帝，怎么可能？董贼，你窃取汉室皇权，此乃上天降下的神迹。汉光武帝亲自来诛杀你！哈哈哈哈！就算你真的是汉光武帝又如何？现在京师还不是我一人说了算？小小国贼，你真当朕的大汉是软柿子，说捏就能捏吗？相国大人不好了，刚才突然有数十块饮食落入西凉军的军营中，您的亲卫军没了。什么？我的数万兵马全被饮食砸死了，现在火烧军营已经变成了一片废墟。这怎么可能？我去，真不愧是位面之子啊，随时随地召唤陨石啊！董卓，我已通过天幕知晓了你犯下的累累暴行，你现在还有什么话说？完了，都完了！董卓的种种暴行，终于激起了天下人的公愤，各地诸侯起兵联合讨伐董卓、袁绍、曹操、袁术、孙坚、公孙瓒等积极响应。联军声势浩大，董卓竟迁都长安。迁都前，他限令焚烧洛阳城，昔日繁华的洛阳城变成一片废墟。董卓强迫洛阳数百万黎民跟着迁都，百姓们扶老携幼，一路颠沛流离，死者不计其数。到达长安后，董卓在梅坞修建宫殿，日夜享乐，在长安城继续施以暴政，还发明各种残酷刑罚。董卓的暴政也让东汉失去了对边疆各族的控制，加剧了东汉的灭亡，也为后来的五胡乱华埋下伏笔。这样一个权势滔天的乱臣，最终的结局却是死在了他最信任的义子吕布手中。什么？我儿奉献，居然是你杀了我！司徒王允用巧计离间了两人之间的关系。董卓弑君害民，天下公愤，你若除之，便是救汉室于危难，千古留名。董卓虽名为你的义父，实则对你毫无情义。当初用计治你，如今又对你猜忌，若不趁早除掉他，你迟早会被他所杀。大丈夫生居天地间，岂能郁郁久居人下？我儿奉行何在？你祸乱天下，人人得而诛之。董卓死后，天下黎民百姓欣喜若狂，纷纷庆祝。曾经不可一世的乱世魔王，最终落得如此下场。然而，董卓的死却成为了乱世的开端。各路诸侯军阀割据，三国乱世悄然拉开序幕。我儿奉献，你竟然杀我！吕布，你也看到了董贼的暴行，现在知途弥返尚且不晚。
你们若愿匡扶汉室，那便留下扶持当朝帝王刘协；若是不愿，现在尽管离开便是。臣愿辅佐天子，匡扶汉室。神迹！汉光武帝显灵，诛杀董贼，护佑汉室。今后我等必将全心竭力辅佐天子。卓虽然死了，可他引发的连锁反应让东汉陷入长达数十年的战乱，百姓流离失所，人口锐减。东汉王朝名存实亡。董卓年轻之时在边疆也立下过赫赫战功，却在权力的诱惑下一步步走向残暴与贪婪，废立皇帝，焚烧都城，最终被最信任的义子所杀。朕觉得董卓之所以能崛起，是因为朝廷集权腐朽不堪，才给了他这种奸臣可乘之机。若是当初董卓没有入京，或者他仍保持初心，励精图治，东汉江山会不会延续？而董卓会不会成为挽救东汉的功臣？可惜历史没有如果。董卓的灭亡是民心所向，天道轮回的必然结局。水能载舟，亦能覆舟。朕认为董卓灭亡的原因有2点：一是残暴屠城，失去民心，百姓无以为生，只能起义反抗；二是众叛亲离，对百官动辄诛杀，对部下猜忌多疑，最终孤立无援。皇上所言极是，所以皇上千万要做到勤政爱民，万万不可成为暴君。魏征，你不要什么事都往朕的身上挂了，朕不要面子的吗？一国出现董卓这样的奸臣，实属国之不幸。天幕上所说最后一代王朝是清朝，也不知咱的大明是如何灭亡的。宠八，一个帝国的兴衰都是历史必然，没有哪个王朝能做到千秋永盛。咱知道，可咱就是担心咱的大明也出现一个类似董卓这样的奸臣，一开始战功赫赫，受到重用后利益熏心，又背叛咱大明，这样的奸臣一定要尽早除之而后快。东汉虽然灭亡了，但那些周边的羌胡却一时没敢轻举妄动。和珅，你知道为什么吗？虽然东汉灭亡，却3分天下，这3个国家仍然能将边境的羌胡虐得死去活来。所以国恒以弱亡，为汉以强亡，这句话是有道理的。不过东汉末年强并不是王朝，而是那些割据势力的军阀诸侯。东汉灭亡却仍能留下一句犯强悍者虽远必诛，不知我大清的后世会不会也有这般骨气？骨气？笑死我了！犯我大清者虽远必赔吗？万岁爷，您贵为实权老，大清在您的治理下风调雨顺，边境也是国泰民安。若有强敌来犯，咱大清的铁骑一定会将其踏平。汉光武帝刘秀作为位面之子，不知道会给我打赏点什么东西。宿主，汉光武帝刘秀对你进行了打赏，是否提取？提取，让我看看是什么宝贝。这是什么？汉光武帝被称之为中兴之君与定鼎帝王，鼎是传国重器，而天子又有一言九鼎的说法，所以汉光武帝赠送了宿主9鼎。这些鼎值钱吗？系统将以30亿的价格回收9鼎，是否回收？9鼎意义非凡，将来必定要让他们重现华夏。回收！哈哈，发财了，发财了！历史奸臣前4名了，接下来的这个奸臣就是他，让大汉王朝分成了东汉和西汉，也是汉光武帝刘秀的宿敌。朕刚说完大汉没奸臣，结果就出来了一个董卓，这不是啪啪打我脸吗？还有天幕里为什么说朕的大汉分成了东汉和西汉？夫臣参见门面。难道是大汉王朝在流传过程中出现了什么意外？我突然有股不祥的预感，朕的大汉
不会还有奸臣吧？为什么天幕里还没有把咱们的当朝大奸臣宰相秦桧曝光？秦桧害死了岳飞，与金国讲和，卖国求荣，让别的国家都以为大宋是个软弱好欺负的帝国。你们听说了吗？咱们的皇帝赵构还以为是他保住了大宋江山，他还说将来天幕排10大帝王，他肯定榜上有名，简直可笑至极。赵构就是个千古昏君，秦桧是千古奸臣，等着吧，秦桧这个大奸臣肯定在奸臣排行榜上排第1名。恭喜皇上处死了袁崇焕，咱们大明朝少了他这个大奸臣，又能延续千秋万载了。袁崇焕通敌，朕的朝堂之上绝对不允许奸臣存在。天幕上曝光的那些奸臣，都是因为皇帝昏庸宠幸奸臣，否则他们也掀不起风浪来。吴将军，朕现在最重视的就是你，一定要将边关守好。皇上放心，臣对大明江山一片赤胆忠心，日月可见，万死不辞。大明有你在，朕就放心了。不知道天幕上下一个奸臣又会是谁？接下来的这个一个奸臣，他的身份相当特殊，以至于后代都觉得他极有可能是一个穿越者。穿越者？当然，他是不是穿越者无从定论，但他与前面的那些手段狠辣、祸国殃民的大奸臣相比，情况却大不一样。他不仅成功篡位，甚至继承了皇位，泱泱华夏2000多年封建帝国，这是唯一一个成功谋得皇位的奸臣。在位15年，斩断了大汉国运，将大汉王朝分成西汉与东汉。什么？终于提到他了吗？王爱卿，穿越者是什么意思？回禀皇上，世间根本不存在所谓的穿越者，绝对子虚乌有。那为什么天幕会说大汉出现一个穿越者奸臣呢？这可能是天幕制作者开的玩笑吧。一个奸臣竟然彻底颠覆了王朝，甚至还登基称帝，这奸臣居然能做到这种地步。父皇，天幕说这人是穿越者，您相不相信世间有这种奇异之事？若世间有穿越者存在的话，或许也真的存在长生不老之术。令徐福尽快出行，为寡人寻得长生不老药。换权登基的奸臣，想必就是西汉末年时期的王莽了吧？是的，陛下。不过臣觉得王莽生错了时代，他实行的那些改革政策确实有可取之处，但却动了王公贵族的利益，最后才导致了失败。史书是由胜利者书写的，于是他才会被钉在奸臣的耻辱柱上。倘若他成功，或许真的能缔造一个全新的王朝。在那个时代，他注定不可能成功。可天幕为什么会说他是个穿越者？奸臣大多都是大奸大恶、残暴狠辣、阴险歹毒、自私自利的人，可这个奸臣不一样，他饱读诗书，年轻之时就已经闻名全国，是当世的才俊英才，习得文武艺，报与帝王家。若是从早期表现来看，他与董卓颇有相像之处。与董卓相像，难道也是被利益失了初心，还变成了篡逆之辈？陛下，我觉得此人比董卓要可怕得多。爱卿何出此言？董卓在得到大权后彻底暴露出残暴的本性，而这个奸臣却能克制住自己的欲望，甚至比司马懿更善于隐藏不轨之心。难怪他能动摇帝国根基，这奸臣当真不简单。这世间最可怕的奸臣，往往在最开始都是以忠臣的行为出现。岳飞攻打金国，说是精忠报国，还不是为了满足自己贪婪的私欲？谢爱卿，幸好大宋还有你，不然任由岳飞胡来，权力越来越大，肯定会谋权篡逆。皇上英明，您的丰功伟绩绝对会记在史书之上，千古流传。当年汉高祖刘邦斩蛇起义，以至于后世有很多人说这个大奸臣就是来报复刘氏大汉的，因为他的名字叫做王莽。
什么？奸臣竟然是王爱卿？王莽曾经为了掩饰他的狼子野心，亲手杀掉了自己的儿子。那时他的儿子失手杀了人，满朝上下都清楚王莽的权势与声望，谁都认定他绝不会为了一个枉死之人去追究自己亲生儿子的罪责。可谁也没料到，王莽竟亲自出手，当着满朝文武的面处死了儿子，硬是给了天下人一个掷地有声的交代。杀人偿命，天经地义，你惨还无辜平民，就要付出代价。父亲，您怎么能为了一个平民杀我？天子犯法与庶民同罪。王爱卿，天目为何说你是奸臣，而且还成功篡位，成了皇帝？皇上，天目上说我是奸臣，您信吗？诸位大人，你们信吗？不信。王大人饱读诗书，高风亮节，怎么可能是奸臣呢？对，王大人说笑了，您对大汉忠心耿耿，肝脑涂地，绝不可能是奸臣。对，不是奸臣，天目肯定说错了。皇上，您听到没有？满朝文武都说朕不是奸臣。王爱卿，你自称朕？难道皇上还看不清局势吗？这皇位该让出来给老夫做了。杀死亲生儿子，这一手直接将那奸臣的威望推向顶峰。满朝文武，天下百姓无不将他视作忠贞为国的贤臣，好一招以退为进的毒计。陛下，难道您不觉得可悲吗？他杀死了自己的儿子，今后他的亲人必然会疏远，众叛亲离。就算他成功篡逆，他的人生也是失败的。那只能说明王莽城府极深。王莽在朝中威望权力越来越高，但他却不像其他奸臣那样结党营私、贪污受贿、祸乱朝纲，而是勤于政务，对待百姓也表现得爱民如子。这个王莽的行为倒是极为特殊，如果他能隐藏一辈子的话，说不定会成为我大汉的名臣。当王莽的威望达到极点的时候，终于慢慢展露出了隐藏的野心。王莽宣称天命转移，废黜囚禁孺子婴，自立为帝，改国号为西。西汉这次灭亡。王莽登基后改革变法，若是从长远的角度看，他改革的政策对国家而言百利无一害。土地收归国有，禁止奴隶买卖，国家分配土地，这在整个封建历史都是绝无仅有。当然，这些政策触犯贵族利益，遭到贵族强烈反对。禁止奴隶买卖，他是想通过这种方式来缓和阶级矛盾，简直是太天真了。这是儒家才有的思想，难道他想复周礼？王莽改革货币政策，建立国家银行，对百姓提供信贷服务，精兵简政，这些思想放在那个时代都太过超前，所以最后都以失败告终。而且他发明的青铜卡尺与后世2000年后出现的游标卡尺极其相似，种种迹象，所以才会被人质疑是穿越者。混账！王莽这个大奸臣比董卓、司马懿更可恨，就算他是穿越者，也不能断绝我大汉王朝气运。可他不属于朕的麾下，朕该怎么做才能把他诛杀？皇上，你还记得后世刘秀是如何穿越诛杀董卓的吗？朕恳请陈明先生助我一臂之力，诛杀国贼王莽。汉高祖刘邦想要穿越，宿主是否同意让刘邦穿越西汉末年去诛杀王莽？当初刘邦斩白蛇起义，都说王莽就是那条白蛇转世，让刘邦穿越过去，他又要被刘邦斩杀一次了。原本还想看看王莽和刘秀交手呢，算了，既然刘邦想去，就让他去吧。系统，打开穿越纪元之门。好的，宿主。穿越纪元之门正在开启。皇上，您别怪我，原本我还打算蛰伏一段时间，但天幕已经曝光了我的计划，只能提前实施了。王爱卿，你不是我大汉的忠臣吗？哈哈哈哈！朕当然是忠臣，所以才坐上龙椅替你分担。江山本就是能者居之，没有谁规定能是刘家的人才能做皇帝。篡权夺位，王莽你好大的胆子！拜见高祖皇帝，皇帝万岁万岁万万岁！你是汉高祖刘邦，
你不是早就已经死了吗？你到底是人是鬼？以下欺上，狼子野心！我大汉待你不薄，你就是这么报答的。就算你是刘邦又如何？现在整个朝堂都是我的人！来人，来人呐！王莽，你可还记得这把剑？你们都是汉臣，国家危难之际不思报国，与禽兽何异？记住，若是还有哪个奸臣再敢做出僭越皇权之事，这就是下场。皇上万岁万岁万岁！王莽篡汉后，更加证实了他是一个穿越者，那便是全国追杀名为刘秀的人，而最终王莽政策也是被刘秀推翻。刘秀是刘邦的9世孙，也就是后来的东汉开国皇帝汉光武帝。立即下诏，举国寻找朕的9世孙中一个名为刘秀的人，让他来继承皇位。遵命。如今奸臣已经盘点到了第3个，除了我大宋，各朝皆有奸臣出现。看来朕治理的大宋，绝对是其他帝王心中榜样。钱爱卿，多亏你把大宋唯一的奸臣杀了。微臣愿为皇上效犬马之劳。皇上，袁崇焕就像是王莽，表面忠贞，实则心术不正。袁崇焕许诺说什么5年复辽，实则在暗中通敌，密谋造反，罪该万死。吴爱卿，今后抵御辽金的重担就落在你的身上了，你可千万不要让朕失望。皇上放心，臣愿为大明赴汤蹈火，万死不辞。崇祯皇帝也不能算是昏君吧？本想做中兴之主，岂料成了亡国之君。唉，时也，命也。宿主，汉高祖刘邦已打赏，是否提取？提取。他给我打赏了什么好东西啊？不会是刘季1万钱吧？汉高祖刘邦打赏了他斩白蛇起义时的佩剑赤霄剑，又被称作地道之剑，是否回收？这些古代帝王真有意思，打赏的几乎都是自己的佩剑。哎，系统，这把剑值多少钱啊？系统回收赤霄剑，可补偿宿主20亿。成交。到账20亿，总资产65亿05块。后面还有3个奸臣呢，不知道还能赚多少。前面已经向各位帝王盘点了7名奸臣，奸臣令人深恶痛绝，有的是让祸国殃民、陷害忠良，还有的谋权篡位、僭越皇权。接下来的这3个奸臣所为各有千秋，尤其是排名第1的奸臣，更是被千古唾骂。历史奸臣排名第3，来自大明。混账啊！竟然又是咱大明的奸臣！老四的后代怎么当的皇上？进出奸臣给咱丢人了！宠爸，先别生气，先看看到底怎么回事。还能是怎么回事？肯定是当朝的皇帝昏庸腐朽。彪儿，去把老四叫来，咱得好好问问他，会不会教育后代怎么当帝王。父皇息怒，天幕上曾表扬过四弟成为帝王后的功绩，说明他这个皇帝当的还是很合格的。我们先看看天幕怎么说，再下定夺。好，咱就看看怎么回事儿。这又是哪个不孝子孙恐幸奸臣了？父皇息怒，我没法息怒。朕接手的大明朝接连出现2个奸臣，这要是到了9泉之下，你皇爷不得扒了我的皮？哈哈哈哈哈！何爱卿，你看到没有？大明王朝是多么的腐朽无能，一个朝代里出现2个上榜的大奸臣。万岁爷所言极是，只有大清才是华夏正统。这个奸臣虽然身为名臣，却又不仅仅是名臣。关于他的评价，史上独一无二，无君无父，无家无国，他是历史罪人，既是明朝的奸臣，又是后世清朝的奸臣，既不忠于大明，也不忠于大清。不仅是明朝的奸臣，又是清朝的奸臣。万岁爷，这个奸臣就是康熙爷平定的3藩之一，云南平西王吴三桂吧？同时背叛大清与大明，除了这个畜生还能有谁？无君无父，无家无国，如此歹毒的骂名，也能称之为世间罕见了。真不知道他做了什么罪大恶极之事。陛下，您的奏折已经堆满了案子，何时批阅？知道了，知道了，容朕再看看。天幕上所说的奸臣在大明朝，却暗中与清军私通，莫非是指袁崇焕？
可他已经被朕处死了，难道奸臣还另有其人？这个奸臣是武举人出身，曾率领家丁杀入数万清军解救其父，引发轰动，为此得到崇祯重用，并获得勇冠三军、孝文九边的美誉。从此他纵横辽西40余年，在军中威望甚高。天幕上所说的这个人，皇上，您不会怀疑微臣就是天幕上所说的奸臣吧？微臣镇守关内辛苦，所有人都是有目共睹的。吴爱卿，你是大明最后仰仗，朕当然不会怀疑你。皇上，现如今前线吃紧，不过皇上放心，臣就算是死，也一定守住关隘，绝不让清军进入关内。好，大明有你这样的忠臣良将，是我大明的幸事。朕相信你绝对能力挽狂澜，击溃清军。多谢皇上信任。在前期，他对大明王朝的忠贞赤胆不是伪装。镇守边关时，即便身边同僚纷纷选择投降，他仍是苦苦坚守，直到起义军李自成攻破京城，崇祯自缢而亡。起义军抄了他的家，强占他的爱妻，这奸臣冲冠一怒为红颜，立即投降清军，放清军入关，剿灭起义军。清军杀入京城定都，大明自此灭亡。这个奸臣就是遭世人唾骂、遗臭万年的带路党吴三桂。什么？混账！没想到咱的大明也在奸臣手中毁于一旦。大明王朝最后一位皇帝崇祯皇帝，在叛军攻入京城时，并未选择逃亡，而是以身殉国，自缢煤山，并留下一句：任贼分裂阵师，误伤百姓一人。崇祯皇帝还算是有骨气，誓死不降。吴三桂放女真族清军入关，在清军麾下效力，表现极其勇猛，亲手消灭南明政权，为清朝统一全国立下赫赫功勋。清朝准予吴三桂开藩设府，异姓称王。他本是大明重臣，却在背叛了大明投靠大清后，拥有了享之不尽的荣华富贵。混账！这个吴三桂卖国求荣，真该死！大明和大清应该都是后世王朝，这个人，先背叛了大明，投靠大清后又背叛了大清，如此反复无常，后世的奸臣真是各有千秋。父皇，天幕说清朝是华夏最后一个王朝，难道这个清朝真的做到了千秋永存？我看未必。清朝是由女真人统治，女真人是什么部落？寡人怎么从未听说过？天幕上说位于山海关外，难道是肃慎族人？无论是不是，立即派蒙恬和王翦率兵前往，将其部落一个不留，全部诛杀。我华夏的江山怎可让异族统治？好一个异楼族！卫青，你立即率兵前往山海关外，将这个民族犁庭扫血。只要死的，不要活的。我汉人江山，只有汉人才是正统。女真族是山海关以外的漠河族。让李靖去吧，朕不想再听到有关这个民族的事。宠幸吴三桂的顺治帝死后，不信任异姓王的康熙帝继位，开始着手削藩。吴三桂得知后，竟高举起反清复明旗帜，起兵造反，叛变大清。吴三桂造反起初势如破竹，甚至与大清划江而治，建吴州称帝。不过吴三桂只做了5个月皇帝就病逝了，而他所建立的吴州王朝也被大清绞杀殆尽。纵观吴三桂一生，反复无常，投机骑强，两朝奸臣，遗臭万年。吴三桂，你还有什么话说？皇上，天幕是在谣言惑众。如今的大明风雨飘扬，内忧外患，如果不是有我在，你的大明早就亡了。放肆！你竟敢对皇上如此无礼，难道你想谋逆造反吗？我可没兴趣造反，现在的大明一大堆烂摊子，谁愿意接呀？你这个皇帝还想重现大明荣光，简直是天大的笑话！混账！来人，把吴三桂拖下去，关入死牢！还愣着做什么？快把这个乱臣贼子拿下！
不用白费功夫了，崇祯，你好好看看吧。大明气数已尽，不是你凭一己之力就能改变得了的。此一时彼一时，大明亡国是顺应天道。你人为财死，鸟为食亡。我对大明已经是仁至义尽了，你就算是杀了我，也无法改变大明灭亡的命运。或许在吴三桂自己心里始终不觉得他是个奸臣吧，他应该认为自己聪明，懂得审时度势，也不知道这样做究竟对不对。皇上，臣还要去镇守关隘，就先失陪了。末将拜见太祖皇上，皇上万岁万岁万万岁！吴三桂，你引狼入室，入寇中原，2度被主反叛，上背天理，下祸黎民，还有什么颜面活在这世上？皇上，末将……你知不知道，咱平生最恨的就是奸臣污吏。皇上饶命！孙臣见过太祖爷爷。起来吧，大明江山灭亡，错不在你一人。这点是非，咱还是能辨别的。太祖爷爷，我愧对列祖列宗。朝代更迭，江山变幻，本就是天意。大明已经回天乏术，但至少你给了大明一个体面的结局。太祖爷爷，您能不能告诉我该怎么做才能保住大明江山？丢了江山也是大明的罪。作为君王，你守住了底线。孩子，你尽力，没给咱老朱家丢人。太祖爷爷，崇祯这皇帝是有点能力，只可惜生不逢时啊！不只有人祸，还有天灾，恰逢小冰河时期，换任何一个帝王都怕是无力回天。宿主，明太祖朱元璋已经对宿主打赏，是否提取？提取。老朱倡导勤俭，抠抠搜搜的，他送我的东西应该不值几个钱吧？果然，这一堆瓶瓶罐罐的能值几个钱？红武青花价值5800万。什么？这一个小小的瓶子居然值这么多钱？那这个呢？红武釉里红瓷价值4000万，是否回收？我回收，全部回收，发财了！等盘点完所有奸臣，就能去享受我的美好生活了。到账15亿，总资产85亿05块。皇上，您看到没有？吴三桂表面忠君爱国，但实际上早已暗通敌军。如果您不杀岳飞，万一他和吴三桂那样投敌叛国，反过来攻打我大宋，到那时江山必定难保。钱爱卿所言极是，可是这天幕上怎么还没出现岳飞的名字？朕已经等不及看到他的丑恶嘴脸公布天下了。赵构、秦桧，我已经忍你俩很久了。历史10大奸臣盘点第2名，来自最后一个封建王朝大清。什么？第2大奸臣竟然来自大清？朕倒是要好好看看，如果这个奸臣出自于朕的朝堂，朕一定要诛他9族。万岁圣明，您是实权老人，哪能有贪官奸臣敢在您的朝堂之上造次？小李子，你看到没有？那些亡国之君之所以亡国，都是因为不自量力，抵抗比自己强大的敌人，哪赶得上哀家？只要签个条约，赔点款，就能保住江山。老佛爷说的是，正是因为有老佛爷，咱大清才能成为长盛不衰的帝国。哼，奴才斗胆有一个提议，不知道当讲不当讲？什么提议？老佛爷保全了大清是女中豪杰，相比武则天也不遑多让。奴才认为，大清的皇位，没有人更适合老佛爷去做。女帝，哈哈哈哈哈哈！哀家也正有此意，哈哈哈。这个奸臣才华惊人，长得仪表堂堂，在小的时候亲生父母就去世了，在家族内经常遭受排挤，但他却十分好强，
不然也不会在后来被抄家的时候查出他贪污了11亿两白银。什么？贪污了11亿两白银？世界上居然还有这等大贪官！明朝贪污60两银子就要被处死刑，这个大贪官要是放在明朝，千刀万剐都不为过。贪污了这么多银两，难道当朝皇帝察觉不到？那这个皇帝真是白当了！11亿两白银，赶得上大唐近10年的国库收入了。不过话说回来，朕对朝堂上的一些贪官还是太仁慈了。陛下常常念在他们功臣身份而从轻处罚，虽被称作仁义之君，但是却对天下的百姓苍生不公平。天幕上揭露的奸臣不会是我吧？我只是小小的贪了一点，从没做过祸国殃民的事。对比前朝那些奸臣，我这点危害简直不值一提。爱卿，朕怎么觉得你很紧张的样子？没有，万岁爷，奴才只是觉得今天的天气有点热，是吗？万岁爷，奴才突然有点肚子疼，想去趟茅房。爱卿，不要以为朕看不出来。你是不是？万岁爷，不是奴才。你又紧张什么？朕只是想问你，你是不是和朕一样也痛恨贪官？是，万岁爷，奴才这辈子最恨的就是贪官，贪污就是败坏帝国的根基。奴才若是找出这个奸臣，必将杀之而后快。哈哈哈，好，朕也有此意，找出这个贪官，朕绝不轻饶。万岁爷，奴才想要去趟茅房，等天幕将这个奸臣揭露以后再去也不迟。万岁爷，这个奸臣从小就极为勤奋，为了出人头地，他更加发奋读书，不仅精通汉满蒙回4族语言，还熟读儒家经典、史书典籍，甚至对诗词歌赋、书法绘画也颇有研究，这在当时是十分罕见的。朕怎么觉得这个奸臣的事迹有些熟悉？万岁爷，奴才又憋不住了。这个奸臣靠着贵人提携进入朝堂，他非常善于察言观色、阿谀奉承，暗中研究皇上言行习惯和喜好，终于受到皇帝的赏识，仕途一路飙升。年仅26岁就被提拔成户部侍郎，同时还担任军机大臣，位高权重。靠着皇帝的信任，他开始贪污受贿、结党营私，大肆疯狂敛财。看样子又是个昏君识人不清、宠幸奸臣。父皇，如果只是贪污受贿的话，应该不会排在奸臣第2名吧？他或许还做了其他祸国殃民的事。扶苏啊，你觉得贪污受贿是件小事吗？贪污受贿会让那些大臣滥用职权，破坏公平正义，长期已久，会腐蚀国家根基。当你成为帝王，必须将任何对帝国不利的事儿扼杀在摇篮之中。儿臣明白了，父皇平生最恨的就是这种贪官污吏。元朝末年，官员贪污腐败，害死了父皇的亲人。父皇无奈加入起义军，这才推翻暴人，铸造大明王朝。一个王朝贪官污吏过多，受影响最直接的就是黎民百姓，所以大明的律法严苛，贪污60两银子就会被直接斩首。什么？贪污11亿两白银？朕当年平3藩都没花这么多银子，这个大贪官居然来自朕的大清，朕倒是要好好看看是哪个昏庸皇帝朝堂上的臣子。皇上息怒，天幕上说这个奸臣索然贪污了这么多银子，可始终没提起他谋权篡位的事。这说明那个奸臣肯定是被皇帝抄查了，大清江山依然延续了下去。你说的有道理，朕的大清绝不会亡国。皇上，这个奸臣一听就知道是和珅。和珅贪污了那么多银子，在朝堂之上身兼数职，手握重权，甚至大家私下叫他二皇帝，他被处死一点都不冤。朱爱卿，你觉得父皇是真不知道和珅贪腐敛财，还是他明知却故意交给我来处理？和珅虽然身兼数10要职，可却没有掌握一点军权，在父皇监督下，
和珅也不敢培养私人武装。当我处死和珅时，和珅拿出父皇赐的保命诏书，上面也只写了3个字：刘全师。可见父皇早就知道了和珅的结局。皇上抄了和珅的家后，确实缓解了朝廷的财政危机。先帝果然圣明啊！若是小小的贪污受贿，他也无法撼动帝国根基。可这个大奸臣贪污的白银达到11亿，比国库还充裕。古往今来的贪官仅此一个，他就是大清乾隆年间的军机大臣何中堂，和珅。万岁爷，奴才冤枉啊！奴才冤枉！和珅，天幕已经把你的行径全部揭露出来了，你还敢在朕的面前喊冤枉？万岁爷，奴才承认，奴才是小小的贪了一点，但奴才对万岁爷一直忠心耿耿，绝无叛逆之心。朕相信你没有叛逆之心，不过你说你只是小小的贪污了一点，那天幕上怎么说你贪污了11亿两白银？现在你比我这个皇上还有钱啊！奴才只是一时糊涂，奴才愿把府上所有的银两都拿出来充国库，请万岁爷开恩，饶了奴才这一次。朕确实是想饶了你，朕当然想饶了你。毕竟整个朝堂上，你是最懂朕的喜好、最能讨朕欢心的大臣。多谢万岁爷，多谢万岁爷。可如果朕饶了你，天下百姓会怎么说朕？他们会说你是朕最信任的大臣，在朕的眼皮子底下瞒天过海，贪污这么多银两。他们会把朕当成一个昏君。奴才让万岁爷蒙羞，奴才该死。和珅，你真以为你平日里那些小动作能瞒得过朕？这只是睁一只眼闭一只眼。毕竟你虽然贪，可你的确有能力，但你贪污的数目触及到了朕，乃至整个大清都无法容忍的底线。朕要给天下人一个交代，你要朕如何放过你？万岁爷，奴才绝对没有天幕上说的贪污那么多，万岁爷明鉴。来人！参见皇上，吾皇万岁万岁万万岁！你们现在就去和珅府上查，究竟有多少银子？这查清楚。幸好银子没有全部都放在府上，要不然今天就真的死定了。皇上，这个贪官真是太可恨了，贪污的银子居然比国库还要多。咱们大宋要是有这么多银子，足够上缴金国好几年供奉的了。齐爱卿所言极是，只是不知道朕的朝堂之上是不是也有这样的贪官。一臣之见，岳飞品行不端，估计平日里也没少贪污受贿，要不然也养不起那么多的岳家军。皇上不如立即派人去抄岳飞的家。齐爱卿言之有理。一个贪官家里的财富竟然比国库还多啊！这么大的贪官，咱闻所未闻。对了，这个大清好像就是咱大明后面的王朝。天幕上说大清就是由女真人建立的。女真人是大明的一个少数民族，平日里都在东北方那一带活跃。咱有办法保住咱的大明江山了。趁咱还活着，咱现在就把女真人部落彻底剿灭，不就一绝后患了吗？洪武离庭。禀报皇上，微臣等在河中堂家中共搜刮出了白银1000两。就这么点儿？是，万岁爷，奴才是因为小时候穷怕了才贪污的，但奴才贪污的数量绝对没有天幕上说的那么多，求皇上明鉴。朕曾规定各地督府贪污1万两以上才论斩，河中堂只贪污1000两，虽然死罪可免，但活罪难逃。从今天开始，官职降1品，此事就此作罢。万岁爷圣明。既然是冤枉了，那就起来吧。乾隆真有意思，明明知道和珅贪污的银子不可能只放在和府，却不让人去搜和珅其他的宅子，揣着明白装糊涂。他是不想承认自己的昏庸呢，还是想把和珅这只肥羊留给嘉庆宰？
宿主，清朝的康熙皇帝和雍正皇帝同时请求穿越到乾隆纪元，是否同意？天幕，快让朕过去，朕要好好收拾收拾这个不孝子孙。请陈明先生让朕穿越，朕保证不打死乾隆。把和珅的视频全部放完，看看他们还会不会要求穿越。好的，宿主。乾隆帝驾崩的第2天，新上任的嘉庆皇帝就解除了和珅的职务，并将其软禁。10天后，在朝堂宣布了和珅20条大罪。和珅所犯大罪：欺君罔上，结党营私，贪赃枉法，僭越礼制，私藏珍珠手串200余，多于大内数倍。大珠大鱼御用灌顶。和珅，你还有何话说？皇上恕罪，臣罪该万死。臣谢主隆恩。父亲，一生经营，皆如镜花水月，你们当以我为戒。和珅在乾隆皇帝驾崩后的第15天就被嘉庆帝赐死在刑部大牢。嘉庆查抄和珅家产的总和相当于清政府15年财政收入。后世还传出和珅倒嘉庆宝的民谣。和珅绝顶聪明，却把才智用在了钻营贪腐上。他精通经济，却用这些知识中饱私囊。他深谙权术，最终却被权力反噬。宿主，康熙帝与雍正帝已经不再要求穿越纪元了。看来他们俩都不傻，知道乾隆为什么不杀和珅。只不过嘉庆杀和珅杀的也不是时候，看来这次是得不到打赏了。宿主，康熙、雍正、乾隆3代帝王同时向您打赏，是否提取？3个帝王同时打赏，那得值多少钱呀？提取啊！九龙杯，这不是传说中康熙墓里的东西吗？真晦气！系统回收。好的，宿主。啊，这不会是血滴子吧？是的，宿主，是否回收？我要血滴子有什么用啊？回收。这该不会是传说中连续克死4个主人的九龙宝剑吧？是的，宿主，是否回收？当然回收。这爷仨送的东西简直一个比一个离谱。虽然东西离谱，但确实挺值钱的。就只剩最后一个奸臣了。没想到让我从一个欠债100亿，转眼变成了100亿富翁。这些帝王们出手果然阔绰。诸位帝王，天幕已经盘点了历史9个奸臣，不知大家发现规律没有？奸臣的出现往往都伴随着昏君。排名第1的奸臣来自大宋，他自断民族脊梁，向异族屈膝下跪，直到1000年之后，人们还对着他的雕像辱骂。皇上终于排到第1名了，肯定是岳飞。没想到他竟然会被辱骂1000年之久，即便是死也不得安宁，还要被做成雕像，被世人辱骂。岳飞呀岳飞，很快天幕就会将你丑恶的嘴脸公之于众了。皇上，你看到没有？这是岳飞的雕像。幸好我们提前诛杀了岳飞，不然他肯定会对大宋造成无法想象的危害。这还多亏了秦爱卿。皇上，您快看，又出现了2个跪着的雕像，而且那2个人看上去有点眼熟啊！什么？这是什么情况？秦爱卿，为什么你和你的老婆会被人做成雕像，跪在岳飞的雕像跟前？看到没有？天幕终于要揭露秦桧那个大奸臣了。秦桧害死了岳武穆，就算再跪上1000年，也洗脱不掉他的罪名。
吴木，您看到了没？苍田神纪要为您伸冤了。秦桧那个狗东西，岳飞抗金有功，可他贪生怕死，为了一己私欲害死岳飞，就算被骂上1万年，都毫不为过。混账！我大宋居然也有奸臣，而且还是排名第1的大奸臣。又是一个朕看不懂的奸臣呐！若是祸国殃民，可直接诛杀其9族，为何会被做成雕像，受人唾骂1000年之久？华夏民族自秦皇一统6国，扫荡四方蛮夷，万邦来朝，无故拜服。直到这个奸臣的出现，他贪生怕死，为一己私欲陷害忠良，导致华夏数百年无法真正做到大一统王朝。他就是大名鼎鼎的大宋奸相秦桧。不可能！我怎么可能是奸臣？是岳飞该死，他要和金国开战送死，连累大宋王朝。皇上要杀他，我是为了皇上才用莫须有的罪名处死的岳飞。皇上明鉴，臣对皇上忠心耿耿，天地可见，日月可表。秦爱卿莫慌，秦桧所做都是朕的授。若他是千古奸臣，那岂不是意味着朕也会背上千古昏君的骂名？你放心，朕绝对会还你清白，奸臣非岳飞莫属。要讲解秦桧这个奸臣，就必须提起另外2个人，分别是当朝帝王、千古第1昏君赵构，以及千古第1忠臣良将武圣岳飞岳武穆。什么？天幕竟然说朕是千古第1昏君？这是千古一帝，不是昏君。混账！昏君就算了啊，还千古第1昏君，居然是朕的后世子孙！这个后世王朝被天幕如此不留情面揭露，你们父子3人都是昏君，究竟是发生了什么事？俺的大明不割地、不赔款、不纳贡、不和亲，天子守国门，君王死社稷。可这个赵构心胸狭隘，懦弱无能，将黎民百姓置于水火，千古第1昏君都不足以形容他。大宋是一个充满耻辱的帝国，为做到大一统，而且昏君频出，大宋一朝就出现3代昏君。而且还是父子3人。赵构的父亲宋徽宗昏庸至极，他在位期间发生了一件放在整个华夏历史上都是屈辱之极的事件。混账！父子3人都是昏君，我怎么会有这样的后世子孙？把我大宋的颜面全部都丢掉了！千古第1昏君，就连隋炀帝杨广都没有遭此骂名。这个帝王到底做了什么十恶不赦的事？不，我们父子3人不是昏君。我们的对手是强大到令人胆颤的金国，我们完全没有抵抗的能力。臣服是最好的选择。500年来，能打到这里的帝王也就只有我了。多贺皇爷爷封狼居胥。宋朝那一门3代帝王是华夏永远抹不去的耻。靖康耻，犹未雪，臣子恨何时灭？宋徽宗在金国军队来袭时胆怯懦弱，不敢抵抗，居然把皇位传给了儿子宋钦宗，而宋钦宗更是做出割地赔款的丧权辱国行为，为了满足条款，甚至鱼肉百姓。好在关键时刻，李纲率宋军击退了金兵，可大战刚结束，李纲就被宋钦宗罢免了一切职务。耻辱，耻辱啊！身为帝王，非但不反抗杀敌，居然鱼肉百姓，听小人远忠良，实在是混账至极。敌人兵临城下，明明有忠臣良将可用，却只想着俯首称臣，这样的人也配称为帝王，简直有辱天子2字。宋钦宗已经这么昏庸了，但还没被天幕定义为千古第1昏君。恐怕那赵构的昏庸程度只会比宋钦宗有过之而无不及。李纲被罢免后，金国再次来袭，当朝皇帝宋钦宗父子2人吓得魂不附体，不敢有任何抵抗。接下来就发生了令整个华夏都为人不齿的靖康之耻。大宋所有王臣贵族都被金国用千阳礼羞辱，皇宫内的王妃甚至公主也惨遭惊人的羞辱。靖康之耻将宋徽宗、宋钦宗2代皇帝以及宋朝的王公贵族彻底钉在了耻辱柱上。没想到后世的王朝内
居然出现了这般无能的皇帝！来人，去彻查这些金国人的祖先是谁！朕要彻底荡平他们，以绝后患。遵命。我后世华夏居然会被一族如此羞辱，他们两任帝王的骨气甚至比不上明朝最后一个崇祯皇帝。面对强敌，深受屈辱，也不敢以死明志。昏君对国家的危害比奸臣更可怕，用昏君形容他们，都辱没了昏君二字，简直骇人听闻。当初我们女真人入关，就有一些冥顽不灵的汉人，觉得他们才是华夏正统，而我们女真人没有资格一统天下，真是可笑至极。至少咱们大清绝对不可能出现这样丧权辱国的帝王。皇上所言极是，我们大清是最后一个千秋万世的王朝，这足以说明我们女真人远胜汉人。不，靖康耻是金国人的耻辱，是他们凶狠残暴，滥杀无辜，他们才该被钉在耻辱柱。皇上言之有理，靖康不是大宋的耻辱，皇上诛杀岳飞是圣明之举。不错，这是九五之尊，一国之君，看谁敢将这千古第一昏君的名讳安在朕的头上，朕诛他九族。皇上圣明。靖康耻后，大宋立赵构为帝，希望赵构重新带领大宋王朝走向巅峰。然而赵构所为却是将大宋拖入更深的深渊，他的所作所为与金国走狗无异，天下黎民甚至将其称之为完颜构。靖康之变后，岳飞精忠报国，率领岳家军迎战金国。然而赵构与秦桧却是懦弱胆小、无能怕事之辈。就在岳飞杀得金国人仰马翻，即将收复山河，再造大宋威名的时候，在奸相秦桧的怂恿下，赵构连下12道金牌，召岳飞班师回朝。等岳飞回朝后，秦桧用一道莫须有的罪名将岳飞处死。这个混账，整个朝堂之上唯一的忠臣良将，就这样被他处死了。可笑岳飞一生征战，没死在战场，却是死在自己人手中。对敌唯唯诺诺，对自己人雷厉风行，这种只会窝里横的帝王，真该千刀万剐。皇上，您不立太子之事，难道也有这个原因？担心后世软弱无能？不错，所以我打算将皇位传给我的弟弟赵光义。贼老天，你凭什么说这是昏君？难道你以为朕不想扬国威？实在是对手太强，这是为了天下百姓不再受战乱之苦。谁让你们进来的？皇上，天目已经揭露秦桧所为，臣等恳请皇上诛杀奸相秦桧。皇上，您可千万不能听他们谗言，臣对皇上的忠心，天地可见呢。爱卿请起，你们相信天幕上的话，也觉得这是千古第一昏君？赵构根本就不配称之为一代君王，真正的君王要有骨气和血性。金国夺走大宋的疆土，他明明可以让岳飞收复回来，可他却偏袒奸臣，诛杀忠臣良将，遗臭万年也不冤枉。小李子，哀家倒是觉得赵构才是明智之举，就像咱大清那些杨大人，只要把他们伺候好，就能保下大清江山。割地赔款又算得了什么？什么狗屁丧权辱国，那都是没脑子的人才会说出来的话。老佛爷所言极是，老佛爷称帝之事，呵呵，明天我就让光绪退位，哀家要做第二女帝。老佛爷，不，女帝英明，女帝万岁万岁万万岁！等哀家称帝后，小李子，你就是哀家身边第一大臣。多谢女帝陛下。朕绝不做千古第一昏君。来人，把史官给朕叫来。臣在。刚才天目说的那些话，你记下来了没有？回皇上，微臣已如实记录。混账！你现在立即给朕修改，说天目对朕的文治武功赞赏有加，朕诛杀岳飞是明智之举。朕与金国和谈是为了两国百年交好，岳飞穷兵黩武，挑起战争，导致民不聊生，他才是大宋第一奸臣。还愣着做什么？难道你想抗旨不遵？回皇上，
臣只是一介史官，如实记录是臣的职责。你与秦相的所为，公道自在人心，臣一字不改。你敢威胁皇上，这是欺君之罪！来人呀，把这个史官拖出去斩了！太祖皇爷爷，您怎么来了？太祖皇上，你这畜生有什么资格成为一代君王？有你这样的后世子孙是朕的耻辱！太祖，我千古第一昏君，朕恨不得现在就将你诛杀！太祖皇上，这件事不是皇上的错，实在是秦国太强了。你就是那祸国殃民的奸相秦桧，是微臣。我本想直接诛杀你这懦弱昏庸鼠辈，但国不可一日无君，朕且饶你一命。但倘若让朕再看到靖康之变一样的耻辱，朕绝不会饶了你。是，孙臣知道了。哎，朝堂之上的大臣，那些投降派全部诛杀，一个不留。是。朕在穿越回来之时，天幕告诉朕，赵构并不是朕的直系子孙，而是赵光义的子孙。那说明皇上把皇位传给赵光义是个错误的决定。不错，既如此，朕还是将皇位传给朕的后世子孙吧。这次穿越多亏了陈明先生，朕要好好感谢陈明先生。这就是宋太祖给我打赏的东西啊，一根破棍子。宿主，这是太祖盘龙棍，宋太祖赵匡胤特意用黄金打造，具有很高的历史价值。好吧，那就回收吧。好的，宿主。终于把所有的奸臣都盘点完了，以后有机会还可以再盘点别的。10大贤后还是10大妖后？不过现在有了钱，我要先去潇洒一段时间再说。不如再给这些帝王们留个彩蛋。历史10大奸臣已盘点完毕，今后还会盘点其他，敬请期待。不知道会不会盘点10大帝王，朕会不会上榜？最后，篇目制作者陈明告知所有帝王，封建王朝持续2000多年，最终在清王朝结束。什么？朕的大清居然灭亡了！只因在清朝末年出现千古第一妖后慈禧，他自称老佛爷，签订了一系列丧权辱国的条约，割地赔款，最终使大清走上灭亡。混账！天幕竟然说哀家是千古第一妖后。宿主康熙、雍正、乾隆3代帝王强烈要求穿越到慈禧纪元，是否同意？那也要等我潇洒完回来再说。奢华别墅，豪车美女，我来啦！